他都尝试了，不如你也感受一下，免得你们说我厚此薄彼。我都说，只求你能给我个痛快。我会考虑的。是荣平出了重金，要我们取你性命。荣平，你确定？确定。荣平早前给了我们5000两银子，说等你治好瑞王的病之后，就动手杀了你。今天他让人传了消息过来，袁姑娘，我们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，我们不该刺杀您。您现在能不能给我个痛快？你现在还死不了，我要留着你作为证据。那人浑身一紧，欲言又止。怎么不愿意？愿意，只要你不把那钉子钉进我的脑袋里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安莹，今晚就辛苦你盯着他们，明天一早我要带他们进宫。荣平敢这样欺负他，是时候让他知道后果了。袁姑娘，这钉子真的有您说的那种效果吗？那么长的钉子被钉进去却毫无血痕，人还能不死？这需要对人体最精准的理解以及最巧妙的手法。当然有了，如果你想学的话，改天我教你。暗影激动地给袁清寒行了一礼。那属下就提前谢过姑娘了。王爷，荣平还是按捺不住出手了，是2个武林高手，他没事吧？袁姑娘没事，那2个刺客身手虽然不错，可暗影武功更高。王爷，袁姑娘还亲自审问了那2个刺客，让他们招供了。她亲自审问，暗影呢？这小子怎么能让袁清寒亲自审问刺客？分明是在划水偷懒。王爷，是袁姑娘非要自己审问的，不过属下倒是觉得袁姑娘的手段比暗影的手段高明多了。暗影说，袁姑娘把2根钉子钉进了其中一个刺客的脑袋里，竟然没有流出任何血，说是9根全部进去就能控制那人的身体，把他全部困在脑袋里。本王知道你让阎罗殿的人守在他宅子附近，没有本王的允许，一只苍蝇也不准飞进去。属下这就去办。荣平敢这样放肆，必然下定了决心要除掉袁清寒。他选择在萧承瑞痊愈这一日，必是已经跟萧承瑞商量过了。既然袁清寒也要出手，那他索性提前计划。君千珏沉吟片刻，提笔写了封信，招来飞鸽。后半夜，栾明宫就收到了消息。皇后乐得合不拢嘴，真是天助我也！这一次，本宫要让荣平死无葬身之地。皇上，昨晚清寒回府的路上遇到刺客，请皇上做主。袁清寒，有人刺杀你，朕怎么觉得这是你治不好太后给自己找的借口？皇上，如果我治不好太后，我该连夜出逃，远走高飞，而不是让人来刺杀自己。您觉得呢？倒也有几分道理。那你倒是说说，是谁要刺杀你？皇上，刺杀我并不是目的，那人真正的目的是不让太后好起来。袁清寒，你可有什么线索？把人带上来。皇上，就是他们2个。皇上面前还不快说实话？谁在你们背后？究竟是什么目的？皇上，是荣嫔娘娘，她给了我们5000两银子，让我们除掉袁姑娘。荣嫔，你们可有证据？那人从身上拿出一根金簪，上面刻了个荣字。皇上，这是荣嫔娘给的，说等事成之后再收回去。明帝看见那金簪，他认得那金簪是荣嫔进宫那年戴过的。袁清寒添油加醋道：皇上，荣嫔娘娘不是冲动之人，在我治好太后的紧要关头杀了我，背后必然要掩埋一些真相。袁清寒到底想说什么？皇上，我听说当时行刺太后的人悄无声息地进了宫，又很快消失，也杳无音讯。您难道就不怀疑吗？立刻传荣嫔过来。苏公公这么着急是要去哪儿？可是皇上有什么吩咐？皇后娘娘，荣嫔被皇上疑心是对太后不利之人，正让奴才去请她呢。皇后眼底闪过惊愕，心里却乐开了花。荣嫔再放肆也不敢如此吧？必是有什么误会。这样吧，本宫陪你去，也免得一会儿皇上震怒，伤了荣嫔。是，皇后娘娘当真仁慈。荣嫔呢？怎么不见人影？越发滥发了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皇上还等着见她呢。是，奴婢们这就去叫荣嫔娘娘起身。不必了，本宫亲自去。刚进内殿，他就惊呼起来：哎呀，这怎么有个男人在荣嫔床上？荣嫔不守妇德，来人，把这个不知廉耻的贱人拿下！苏公公等人连忙走了进去，荣嫔也惊醒过来。你是谁？怎么会在我床上？那白面男子跪在床上，砰砰砰的给皇后磕了几个头。皇后娘娘，是荣嫔强迫属下的。你胡说！荣嫔羞愤至极，惊怒交加，恨不得当场死去。皇后娘娘，嫔妾是被冤枉的，抓起来带到皇上面前。眼神狠厉地盯着荣嫔道：是不是冤枉？皇上自有分辨。望着眼神得意又轻蔑的皇后，她突然浑身冰冷，如坠冰窟。我知道是你故意设计我，你好狠毒。她是明帝的女人，
失去了贞洁，只有死路一条。这话你去皇上面前说吧，看他信不信你。皇后，这是怎么了？这男人是谁？不知为何，他心底涌上一股不祥的预感。皇上，臣妾路遇苏公公，就和他一起去了荣平宫里，没想到他竟和这男人在床上厮混，被臣妾和苏公公抓了个正着啊！袁清寒挑了挑眉，唇角扬了起来，有好戏看了。御书房里，明帝的脸色黑得跟锅底一般。皇后，这可不是随便开玩笑的。苏公公，你来说，本宫冤枉荣嫔了吗？皇上，皇后娘娘说的都是实情，奴才也亲眼看到了。皇上，臣妾是被栽赃陷害的，臣妾根本就不认识那个男人，此事都是皇后设计的呀！皇后，你如此阴毒，不怕将来遭报应吗？皇后脸色沉了沉，看向那白面男子。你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那白面男子瑟缩了一下。皇上，属下是宫中侍卫，半年前属下遇见了荣嫔娘娘，娘娘说属下青春貌美，就时常召唤我去她宫里。闭嘴！本宫撕烂你的臭嘴！扑上去就要打那白面男子。住手，让他继续说。皇上，臣妾真的是被冤枉的，臣妾跟在您身边多年，您了解臣妾的呀。明帝一个冷冷的眼刀过去，荣嫔吓得不敢出声了。皇上，荣嫔娘娘说您不宠爱她了，所以要靠着身孕来复仇，这才日夜占有属下，属下迫于威胁只能答应。皇上，此人分明是在胡言乱语，臣妾早就怀孕了，臣妾真的不认识他。荣嫔怀了野种，竟还敢说是皇上的，你这是要混淆皇家血脉，葬送皇上的万里江山吗？袁清寒，你不是大夫吗？你去看看荣嫔是否真的有孕，又是何时有的？荣嫔娘娘，请伸出手，准许我为你把脉。袁清寒，我可曾是你的母妃，你如果敢胡言乱语，苍天也不会饶过你。荣嫔娘娘，这是在威胁我吗？还是说想用曾经的情谊来绑架我？皇上面前，本宫自然不会威胁你。荣嫔娘娘，那就麻烦了，你我之间没有任何情谊可言，我只能公事公办。皇上，荣嫔娘娘有孕，1个月零5天。袁清寒，你胡说八道！太医明明说我有孕将近2个月。袁清寒，早知道你如此恶毒，本宫就该直截了结了你。荣嫔娘娘，你昨晚不是已经让人动手行刺了吗？你之前也没少对我下手，不过幸而我命大，都化险为夷。袁清寒，你确定是1个月零5天？皇上，我确定。皇上请看，您足有快2个月没去荣嫔宫里了。皇上，臣妾真的是冤枉的。皇上，您不能相信这2个贱人的话呀！荣嫔娘娘，人证物证都摆在眼前，你私通外男，设计害我，让我不能救这太后，罪不可赦，害你是你罪有应得。袁清寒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，配跟我儿子提和离，配让他在大街上跪你？我恨不得把你撕碎。皇上，你也看到了，荣嫔都已经承认了。如此说来，害太后的人也是你。皇上，臣妾怎么会害太后？太后那样疼爱我和瑞宝，臣妾感激还来不及。荣嫔，就因为太后对你们太好，太后这一件事情不成全你，你就痛下杀手，实在是可恨至极。你胡说！皇上，臣妾真的是被冤枉的。您若是不信，可以问我身边的嬷嬷，臣妾真的没有见过那个男人。荣嫔，方才本宫已经让人去找你身边亲近之人了，他们见事情暴露，已经畏罪自尽了。荣嫔如遭雷击，双眼通红怨毒地盯着皇后。是你，一定是你逼死了他们。本宫怎么可能知道你私通外男？如何能未卜先知你有孕，逼死你身边的嬷嬷？真是荒唐！荣嫔浑身颤抖，跪坐在冰凉的地上失声痛哭。她本以为自己运筹帷幄，可没想到自己早就深陷在别人的阴谋之中。够了，歹人！荣嫔道德败坏，送回自己宫中，没有朕的命令，不准他见任何人。至于这几个刺客面首，五马分尸执行。皇上，臣妾还怀着您的孩子，您怎么能这样对臣妾？他内心再清楚不过，这次回宫之后必死无疑。滚！不想再看到你。皇后，袁清寒，事关朕和皇室的脸面，朕不想除你们之外的任何一人知道。皇上，您放心吧，臣妾心中有数。清寒他无依无靠，是个懂事的好孩子，他也不会乱说的。皇上，清寒知道自己命轻薄，不敢拿命冒险。你知道就好。皇后，你带着袁清寒去给太后治病吧，朕累了，想自己静静。清寒，荣嫔活不长了，或许今晚就死，或许等太后寿辰过后，无论哪个，你都能大仇得报。扬眉吐气了，多谢皇后娘娘倾囊相助，只是清寒不知您为何也如此恨荣嫔。这么多年来，荣嫔不知好歹，不敬本宫，甚至还让人在本宫的饭菜里下了药。
导致孩子变大，本宫难产，险些一尸两命。这等仇恨，本宫怎么可能放过他？原来如此，这荣平确实该死。萧承瑞提着锋利长剑，气势汹汹地冲了进去。瑞王私闯民宅，意欲何为？袁清寒，王真后悔自己心软，当初没有早早杀了你。我也很后悔，后悔当年冒着生命危险救了你。早知你是个畜生，我还不如救条狗。往事不可追，袁清寒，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本王只想知道，是不是你毒杀了我母嫔？那你倒是说说，我为何要杀他？母嫔昨晚才安排了刺客，今天人就没了性命，你却好好的。袁清寒，这还不明显吗？萧承瑞，原来刺客之事你也有参与。本王有没有参与其中还重要吗？你我之间早就注定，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萧承瑞，你真想知道荣平是怎么死？我可以告诉你。说，如果你敢胡说八道糊弄本王绝对不饶你。今天我带刺客进宫，皇上一怒之下召见荣平，却发现荣平正在床上和一个侍卫私会，你说该不该死？不可能，袁清寒，再敢胡说八道，本王这就送你去死。一道冰冷的黑色影子从房顶落下，直接挑开了萧承瑞的长剑。这等高手竟被派来保护你，袁清寒，君千珏对你可真不错。君公子是比你好千倍万倍。本王就知道你们这对狗男女搅和在一起了。袁清寒，真不要脸！没有你敬爱的母嫔不要脸。哦对了，萧承瑞，荣平还怀了那侍卫的孩子呢，被皇上一并赐死了。袁清寒，竟敢侮辱我母嫔！怎么只能你们娘两个侮辱我，不能我说实话吗？萧承瑞，你就是传说中的双标狗吗？袁清寒，去死！暗影一脚踹在萧承瑞胸口，直接把他踹翻在地。萧承瑞，我以为你多厉害呢，原来是个只会打女人的废物点心。兰儿本来正紧张地守着袁清寒，听见这话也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萧承瑞又羞又怒，可挣扎了几下也没能爬起来。贱人，现在笑，将来有你哭的时候。瑞王，是你要听实话，袁姑娘才告知你，你若是真有本事，不如进宫去问皇上，是他下令赐死荣嫔，不如你去找他报仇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这样跟本王说话？在下不才，一个普通侍卫而已。不过瑞王还记得岳海在我手中，他走不了3招。摄政王府已经和瑞王府彻底反目成仇，他也不怕萧承瑞知道真相。岳海是被你们抓走的，果然是你们设计我。我叫王爷说了，欺负袁姑娘者得而诛之。回去告诉君千珏，早晚有一天，本王会让他付出千百倍的代价。萧承瑞脸色变了几变，奋力爬起来，拍了拍衣服上的土，愤然离去。可笑！昨晚萧承瑞又去骚扰你了。荣平死了，他去找我泄愤。他也只敢找你。无所谓，我不怕他。而且你给我留了那么多护卫，还有暗影，他伤不了我。青青，有我在，没有任何人能伤得了你。君公子，听说荣平的事情，你也有出手。他几次三番动你，我早就想出手，只是没找到好机会而已。君公子，谢谢你。青青，我说过，你我之间不必言谢。可我总觉得亏欠了你。如果那晚我没有去瑞王府，兴许就不会有后来的事情。该是我对不起你才对。无论如何，都是他这个大男人占了袁清寒的便宜。不是这样的，君公子，那晚我中了袁若许下的媚毒，如果不是你，肯定会是别人。他宁愿是君千珏。君千珏眼底闪过疼惜，早晚有一天，他要把那些欺负过袁清寒的人都杀光杀尽。王爷，7号七皇子来了，小见你，让他等着，本王现在没空。斟酒完之后，袁清寒也收拾了东西，准备离开。青青，等等，你的药箱不是坏了吗？我让人重新给你做了个。君公子，这是乌沉木，这材料昂贵至极，不但有欣赏价值，更有上好的医用价值，一小块便极为难得。可喜欢吗？喜欢，不过太珍贵了。青青，你觉得是这个药箱珍贵，还是我的命珍贵？自然是你的命珍贵。君公子，那我就不推脱了。这才怪。他也经常会揉一揉兰儿的脑袋，只是君千珏抚摸她头发的时候，他觉得一种甜蜜被爱的感觉油然而生。君千珏一定是一个温柔霸道的丈夫吧？走吧，我送你出去。没想到袁姑娘也在这里，真是意外之喜。七皇子，我是来给摄政王解毒的。毒？摄政王，你中了什么毒？这大宁竟还有人敢给你下毒？一些小小之辈用这种方法对付本王而已，没什么值得大惊小怪的。我觉得摄政王说的都对，正是因为不敢正面面对，所以才背地里下毒。你说是吧，袁姑娘？这种情况只适用于摄政王，如果换了七皇子，恐怕就是别人被你缠着问东问西，太过烦恼。袁姑娘，我那天追着你跟你说话，只是想跟你交朋友而已，真的没别的意思。而且我后来还帮你骂了瑞王跟那女子，你怎么可以恩将仇报？七皇子，当时是我先入为主，对你有些误会，可后来我不是给了你解药吗？想到那包被自己扔掉的解药，凤舞血有些语塞。君公子，既然七皇子找你有事，我就不打扰了。照顾好你家姑娘。是，多谢摄政王。他知道君千珏这是要把兰儿送给他了。摄政王对袁姑娘可真是
非同一般，那么珍贵的乌尘木竟然做成了药香送给他。七皇子，今日来我摄政王府是为了何事？摄政王，我有些事情要向你打听。瑞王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父皇，母嫔是被冤枉的，请父皇明察，给母嫔一个公道。父皇，母嫔之事明显是皇后和袁清寒联手陷害，凭他一生敬重，请您给他一个公道，不要让他死后还背负骂名。瑞王，你说是皇后和袁清寒暗害，是在说朕糊涂眼瞎吗？那朕问袁清寒怎么知道容嫔他会在那晚派刺客行刺？皇后又是如何预料到袁清寒会带刺客进宫？朕疼爱那贱人多年，他却让朕颜面扫地，跟那卑贱之人厮混，怀了野种，你让朕这个皇帝的脸面往哪里放？皇帝气急反笑，直直地捂着心口，栽倒在地。父皇上，快去传太医，快去把袁姑娘也请过来。现在宫里大病小灾都去请袁清寒，将来他想对付袁清寒恐怕就难了。瑞王，皇上那么疼爱你，你怎么可以把皇上气病？容嫔的事情已是事实，为了保护你的地位和将来，皇帝甚至不允许外传一句，你又是怎么查到的？母后，儿臣问了母嫔宫里的人，他们都说是误会，从前没见过那男人。众太医们面面相觑，眼底满是震惊。容嫔有孕暴毙，当天宫里还处死了3个男人，如今又有瑞王这样一闹，事情真相很快就浮出了水面。明帝听到这些话，气得险些没晕死过去。你这个不孝子！他大费周章掩盖的丑闻，竟被萧承瑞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扬出来了。很快，全天下都会知道，容嫔不甘寂寞，在宫里胡乱招惹侍卫。他这个皇帝作为男人的颜面都会通通扫地，简直是蠢不可及。父皇，儿臣都是胡说，您消消气。萧承瑞此时也紧张起来，如果明帝死于今天，皇后一定会对外说是被他气死，到时候他这个瑞王就万死难辞其咎。之后灵王顺理成章的继位，登基大典，不行，绝对不行。袁清寒匆匆进门，开始了一系列的救治。皇上已经脱离危险了，暂时还没有性命之忧，不过此病多是因为生气而来，如果将来皇上再动气，恐怕还会复发。袁姑娘医术高明，不愧是名医圣手。大家过奖了。有你在，皇上不会让某些人如愿出意外。袁清寒，今天你又立了大功。王爷，宫里传来消息，明帝的病情已经稳定了。稳定了最好，如果他真的今天死了，那将来我们会少很多乐趣。王爷，自从袁鹤野被关进去之后，老郑国侯的那些旧部颇有微词，甚至在军中发言谴责您，咱们的人和他们势同水火，您看？随他们去吧，他们越是嚣张，云侯的罪就越大。可王爷，他们对我们积怨已久，将来我们如何收为己有？等时机成熟，自然就成。陈峰知道军千珏向来胜券在握，准备退下。他如何？王爷放心，袁姑娘一切都好，且宫里有皇后和苏公公照应着，不会有事的。军千珏微微颔首，今天他救了明帝，成了明帝和太后的救命恩人，兴许以后也不会像从前那样再深陷在沼泽泥泞里。太后寿辰，袁清寒，你说实话，朕的身体是不是不如从前了？皇上，您的心脏和心脉出了问题，还吐了大量的血，状况肯定不如从前的。可是只要好好调节，未必不能恢复。袁清寒，你少说这些冠冕堂皇的话，你老实说，朕的状况到底如何？那皇上得先承诺，无论我说了什么，您都不能怪罪。朕答应你，无论你说什么，都不会怪罪你。皇上，您的身体确实出了大问题，如果再像从前那样动怒或者重病的话，都可能会引起心肌梗死，到时候我也回天乏术。袁清寒，你说的是真的？皇上，您刚才可是说过不会降罪于我的，您可不能说话不算话。朕不是那等出尔反尔之人，朕命令你此事不准外传，另外一定要想办法治好朕。皇上放心，清寒一定努力为您调理身体。先拖住了明帝和太后，他和孩子的性命才会真的安全。陪着太后吧，朕这里没事了。那些仙鹤似乎像是有灵性，一声声的叫着，震撼人心。众人都看得目瞪口呆，带着惊喜震撼，丝竹声戛然而止。无双恭祝太后千岁，如意顺遂，寿比南山。祝大宁皇帝龙体康健，称心如意。这就是西后九公主吗？这也太让人惊为天人了！绝妙异舞，宛如九天仙女啊！听说这九公主在西号受宠得很，说是哪位王爷皇子能娶来，可是人生之幸啊！萧承瑞眼底迸发着激烈的光芒，这西号九公主远
远胜袁清寒千倍万倍。好，很好，无双公主，你这一舞可谓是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赠我大宁地大物博，人才辈出，朕也从未见过如此让人惊艳的舞蹈。九公主，这些仙鹤是哪里来的？怎么如此乖巧听话？韦太后的话，这些仙鹤在我和哥哥离开上京城的时候就一直跟着我们，想来是上天有意，特意让他们不远千里来给您贺寿。仙鹤主动来给气短的太后和明帝拜寿，这些仙鹤莫不是疯了吧？不过这西号九公主凤无双却很会说话，舞也不错，看起来是个妙人。她今日大放异彩，必然要被大宁这些王爷皇子哄抢。好，此乃祥瑞之兆啊！九公主，快来哀家身边坐下。那无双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袁清寒起身，微微颔首。九公主好。这位姑娘是？九公主，她是袁清寒，本王弃妃，会些医术，如今负责照顾太后身体，跟太医院的太医地位相同。萧承瑞刻意提高的声音就在大殿里响了起来。为了给九公主留个好印象，他刻意把声音放得低沉了些，可又怕吸引不了凤无双的注意，就又提高。在冰凉的宫殿里响起的时候，就显得格外怪异。说完，他忍着疼痛颤抖的双腿，若无其事地站了起来。三弟，袁姑娘哪里是你的弃妃？当初分明是她要和离，而你不肯。对于袁姑娘的身份，三弟似乎也有误解。她是我大宁不可多得的神医，可不是太医院随便哪位太医能比的。她腹中怀着别人的野种，本王若不是顾惜面子，早就休了她了。这句话抛出来，如同一个重磅炸弹一样，大殿里的所有人都愣住了，包括袁清寒。这是萧承瑞第一次在公开场合承认，袁清寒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他的。看着得意的萧承瑞，君千珏眼睛微眯。瑞武，本王早说过，袁姑娘腹中怀的是本王义子，是大宁的将来。谁若是再敢乱说，就是跟本王作对。袁清寒眼神担忧地看向君千珏，怕他失去理智。若是如此，对他的大业必有影响。摄政王既然说了是义子，那就是不知孩子生父是谁。如此一来，不是野种是什么？君千珏面色倏然冷下，周身杀气蔓延开来，就要起身。王爷别急，袁姑娘能赢的。萧承瑞这样做是杀敌200，自损1000。九公主有所不知，本王忍了袁清寒许久，本王心善，本想给他留点面子，可他不知好歹，恩将仇报。瑞王颠倒黑白，倒是熟练得很。瑞王为何只说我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你的，不说是你为了讨好小妾，故意羞辱救命恩人，主动给自己戴绿帽？原来竟是这样！瑞王为了讨好那袁若雪，主动安排的。这瑞王真是心狠，对自己都下得去手，自己戴绿帽，倒是头一次见。当真是天下第一狠人呢！说起来此事我早有耳闻，没想到竟是真的。这样一看，袁姑娘也可怜呐。萧承瑞的脸色难看了几分，咬牙切齿地盯着袁清寒，气得说不出话来。瑞王殿下，您的事情我在西号就有所耳闻，不管你说的是真是假，可堂堂男儿在大殿上诋毁女子，不是君子所为。袁清寒袁姑娘幸会，我是西号九公主凤无双。凤无双眼底的异样并没有消失，她看了看袁清寒的肚子，咬了咬唇，低声道：等寿宴结束之后，我有几句话想跟袁姑娘说。袁清寒有些讶然，可也微微点了点头。袁清寒，无双公主跟你说了什么？袁清寒不想理他，转身欲走。你少装聋作哑，王跟你说话你听不到吗？放手！瑞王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不知道吗？少装模作样，肚子里揣着别人的孩子，装什么贞洁烈妇？对着君千珏极尽温柔，对着本王你却装成这副模样，袁清寒真可耻！因为他比你好千倍万倍，你真是让我恶心！贱人，你敢打本王！萧承瑞当众丢脸，重重的把袁清寒往冰凉幽深的湖水里推去。袁清寒没想到他竟如此歹毒，重重的朝着水里跌了过去。姑娘，有人落水了，快叫人呐！姑娘！望着袁清寒往湖底沉去，不会水性的狼儿着急的要跳进去。说中我，直接跳进了湖中。太后和明帝快步朝着这边而来，他们两人的性命都系在袁清寒身上。如果袁清寒出了什么事情，也就意味着他们距离完蛋不远了。萧承瑞心虚，准备溜走。瑞王，我家姑娘好好站在湖边看鱼，你为何要推她入水？逆子！萧承瑞直接被打懵了，屈辱无比的跪在地上，四周鄙夷讥诮的眼神纷纷落在他身上，还有幸灾乐祸和同情。不是儿臣要推他，实在是他侮
侮辱儿臣，打了儿臣，儿臣和他理论力气大了些，不想他自己滑了下去。你还敢狡辩？魏王朕如此看重你，你却连自己的脾气都控制不了，屡屡丢人现眼，真是让朕失望。瑞王，你和袁姑娘之间本就是你对不起她，即便你们做不成夫妻，可她到底几次救过你的性命？你怎忍心把她推入湖中淹死呢？萧承瑞猛然抬头，母后，儿臣绝非故意。三哥，我刚才看得清清楚楚，就是你把袁姐姐推进去的。本王也看到了。三弟，真没想到你是那敢做不敢当之人。他眼前浮现了君千珏，他竟然出现了幻觉。此时袁清寒心底一片后悔，早知生命将逝，他也要燃尽一切，尝试和他相爱相守。可惜他再无机会了。然而下一秒，君千珏把他抱在怀中，一口怒气让即将陷入昏迷的袁清寒惊讶地睁开了眼睛。君千珏抱着他往岸边游了过去，看着君千珏抱着气息微弱的袁清寒上来，太后眼底闪过异样，奇怪，他以前好像很不喜欢袁清寒的，现在怎么会担心他的安危，甚至为了他生瑞王的气？萧承瑞可是他从前最疼爱的孙子啊。皇上，瑞王对我羞辱纠缠，我气不过就打了他，他就把我推入水中，试图淹死我。皇上龙体有恙，袁清寒是唯一能给皇上调理身体的人，你这么迫不及待的要害死袁姑娘，是何居心？三弟，你和袁姑娘已经和离，至于这么恨她吗？你的真正目标不会是父皇吧？如今正是争夺太子之位的重要时刻，能干掉萧承瑞这个竞争对手，他们自然不会手下留情。本王纯粹是看不惯袁清寒而已。诸位兄弟不必过度解读，巴不得父皇龙体健康，千秋万代。瑞王，你心底究竟是怎么想的？你自己心底有数。展峰，送瑞王回府，1月之内不准出府一步。父皇，儿臣已经知错了。明帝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罚他，之后还会有谁能支持他？带袁姑娘去梳洗干净。摄政王，没想到你对袁清寒这么关心，如此尊贵的身份，竟然跳下去救他。臣听说皇上的心脏出了大问题，臣都是为了皇上的龙体。青青，别怕，是我。你现在感觉如何？还好，烧已经退了，他腹中的孩子也安然无恙。我感觉浑身上下都没有什么力气，不过其他的倒是没什么。那就好。君千珏，你今天在水下又一次吻了我，这是第几次了？这是他第一次唤他的名字，从前都是摄政王、君公子。君千珏竟不知这3个字从他口中说出来，竟是这么动听。算上那晚第4次，若是不算第3次。略微抬头，在那双飞薄漂亮的唇上轻轻地啄了口。君千珏浑身一震，眼底掠过震惊和欢喜。青青，你君千珏，以后我所有的吻都给你，你要对我负责。在即将淹死的那一刻，袁清寒才明白，君千珏才是他的救赎，是他把他拖出泥泞，让他焕然一新。既然生命随时有可能在任何一刻永远停止，那他更应该珍惜当下，而不是畏惧不前。只要尝试过，无论后果，君千珏和孩子都是上天对他的恩赐。好，我答应你。紧紧地把袁清寒抱在怀里。青青，你放心，此生我定不负你和孩子。我知道他的艰辛不易，也对你的勇敢感激至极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，无论多么艰难，我都不会放开你的。两人静静地依偎在一起，从这一刻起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为了朕的龙体最好，可如果是为了别的，那将来皇室和摄政王府都会难堪。唉，千珏，朕很是看好你，可朕不会让你为了瑞王弃妃，毁了名声，葬送了前程。你知道朕的手段。皇上放心，没有那么一天。明帝这是在用袁清寒的安危来威胁他。清月，怎么了？怎么这么着急着要见我？无伤，寿宴时候，太后身边那有孕女子叫袁清寒。袁清寒跟那人的相似度让他担心至极。是啊，清月，你看到了吗？他和神女有8分相似，甚至他在长相上比你和神女都要像。你们2个的名字也很像，你叫清月，他叫清寒，多巧呀！你说他会不会是你遗落在外的姐妹？这种话怎么能乱说？西浩和大宁相隔千里，她怎么可能是我的姐妹？是母亲的女儿。无伤，你该管管自己的嘴了，否则哪天给自己给西浩带来灾难就晚了。对不起嘛，我只是太激动了，随口说说。我知道你口快心直，可无伤，你该改改了，否则等你真的嫁到大宁，被后院那些女人欺负死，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今天寿宴上我也看了那些王爷皇子，只有那一直没有说话的莫王还算稳重，其他的我都不喜欢，尤其是那瑞王，简直让人大为窒息。那你就多留意莫王，我也会帮你调查他的。记住，袁清寒长相的事情不能跟任何人提起。
王爷、袁姑娘，你们来了。袁姑娘，你真是越来越好看了，如果能做我们王妃，那就好了。多副将，大庭广众之下，不要开这种玩笑。他和君千珏已经在一起了，只是现在还无法对外宣布。可若是传出流言，必然会对君千珏和他造成影响。袁姑娘，对不起，以后外人面前我老高不开这种玩笑了。高长青准备的如何了？回王爷的话都已经安排好了。老许，我方才已经跟你们通过气了，王爷今日要来，你们为何不出来迎接？摄政王来了，关我们什么事？我们又不是他的部下。一个靠着走运飞黄腾达的年轻后生而已，竟让我们这些老部将亲自出来迎接。摄政王真是好规矩，竟把女人带到军营里来了。有这，还让把我们收为他旗下，痴心妄想。许将领、韩将领，摄政王带我过来，自然有他的用意。你是何人？一个女子也敢到军营来，简直是胆大包天。许副将，我是袁清寒，郑国侯的长孙女。你是袁清寒又如何？你来军营做什么？这不是你一个女子该来的地方。我是大夫，医术如何？相信大家也都听说过一些。有哪位将士哪里有不舒服，无论是新伤还是旧伤，都可以来找我治疗。袁姑娘的医术可是咱们大宁第一呀！我听说太医院的那些太医都比不上她。可不是嘛！我听说袁姑娘现在被皇上破格封为太医院院判，跟张太医同等位置呢。听说袁姑娘是摄政王请来的。袁姑娘，听说贵人们都求着您给看病，您的诊经必然很贵吧？摄政王既然请我过来，必然会承担所有医疗费用，您说对吧，摄政王？自然，只要是经过袁姑娘手治的，所有开销本王负责。多谢摄政王，多谢袁姑娘。袁鹤也又在大牢里闹腾了。王爷，今日瑞王府的人也去了大牢，见了袁鹤也，不知说了什么。萧承瑞才不在乎袁鹤也是死是活，他想要的只是老郑国侯的那些部将的忠心。王爷，咱们也该有所动作了。老郑国侯的那些人在军中地位不低，影响力也很大，如果追随了瑞王，将来后患无穷。明天本王亲自去会会他。属下已经打听到了他们的喜好和家境，王爷可以投其所好。陈峰，鸟投谁所好？君千珏眼神亮起，唇角也扬起微不可察的笑。青青，袁姑娘，方才属下正在跟王爷商议如何收复老郑国侯那些旧部，您正巧就来了。老郑国侯的旧部在军中影响不小，君公子，你若是想去见他们，可以带上我。袁姑娘，属下知道您是袁侯府的人，只是您向来不受袁侯喜爱，老郑国侯的那些旧部未必会听您的。袁清寒不以为意的笑了笑，凤眸里光芒闪烁。陈峰，不试试怎么知道？陈峰皱眉看向君千珏，君千珏警告的看了他一眼。青青，不是我不肯带你去，实在是他们都是军中糙汉，脾气又臭又硬。你放心，我不怕他们，他们也影响不到我。而且袁清寒知道那些旧部最在乎什么，也知道自己能帮上君千珏。好，我带你去。他既然坚持要去，必然有他的考量。君千珏尊重他的决定，也能保护他的安全。摄政王，你这办法只对他们有效，我们这些人是不会因为这些小恩小惠归顺你的。没错，袁清寒他虐杀了瑞王府那么多侍卫，还把侯爷送入大牢，你怎么能跟这样的仇人在一起？两位，我有几个问题想要问你们。你虽是君千珏走狗，可看在你和袁侯府有关系，还愿意给这么多将士治病的份儿，你问吧。许将领，我问你，你当时为何参军？自然是为了报效大宁，保护大宁的安危。那你们又是为何对郑国侯忠心耿耿？袁清寒，你是老郑国侯的孙女，你还不知道他吗？他为了大宁抛头颅洒热血，对将士士兵都关心至极，我们自然感念感恩。那你们为何如此痛恨摄政王？自是因为他德不配位，欺辱侯府的人。哦，我懂了，你们因为爱戴郑国侯，才爱戴袁侯袁鹤也，以此保护郑国侯后代，对不对？可你们爱戴的是忠君爱国、爱护将士的郑国侯，而袁鹤也虽然是他儿子，却奸懒馋滑，无恶不作。他贪污受贿，利用你们对郑国侯的尊敬，维持自己的富贵和势力，甚至联合小妾害死了正妻。这样的人真的值得你们拥护吗？袁清寒，这些不都是摄政王为了对付云侯编造出来的吗？难道你也编排自己的父亲？我可以保证，摄政王没有要针对云侯府，云侯那些罪名也都是真实存在的，甚至我母亲就是被他和小妾联合活活烧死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当年侯夫人去世的时候，你还小得很，你怎么可能记得这么清楚？因为我过目不忘，有超强的记忆力。我2岁半那年，祖父带兵打仗，凯旋而归，身边跟着的就是你们2人。当时徐副将穿了一件染血的袍子，韩副将左臂受伤，还渗着血迹。祖父怕你们2人吓着我，让你们去换衣裳、沐浴，还请了大夫给韩副将治胳膊。我还记得徐副将当时说我可爱，抱了我。祖父嫌弃你一脸胡子，吓到了我，还骂了你。没错，老侯爷当时待我如子侄，甚至给我报销接你，可惜我没能在最后一战里保护好他，导致侯爷内伤离世。徐伯父、韩伯父，请你们相信我，祖父并非是病死。什么？此事过后，我会向2位伯父解释。只是现在，我得去给将士们治病了。那我们等着你。在韩冰和陈峰以及高长青的维护下，袁清寒一个个的给那些有伤的将士们诊治，整个过程井然有序。得了看护的将士们都对袁清寒和君千珏感激至极，这就是他的亲亲，运筹帷幄，不战而屈人之兵。只是给这么多将士看病诊脉，必然辛苦了他。摄政王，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本王知道的远比你们知道的多。君千珏，你把袁姑娘找来，不就是为了我们这些郑国侯的旧部吗？
如果你能带我们给镇国侯报仇，我们必然追随你。如果你让袁姑娘编造一些谎言来欺骗我们，那就别怪我们无情了。君千珏唇角扬起冷笑，没有说话，他的眼底只有袁清寒。王爷，将近袁姑娘诊治的将士太多，按照现在这个人数，恐怕看到明天也看不完。袁姑娘今天最多在军营留一个时辰，明天本王会亲自从太医院挑选几个太医过来，帮助袁姑娘诊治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安排。青青，辛苦你了。没事，这些都是保家卫国的将士，我也想为他们做些事。袁姑娘，不如去我们营帐歇息片刻，顺道说说正事。好，徐伯父、韩伯父，当年祖父最后一场战役回来之后，嘴唇青黑，狂吐黑血，这并不是受伤或者生气造成，而是中毒。袁姑娘，你确定？我当时年纪小，自然不懂这些，可两位伯父当时都在场，应该察觉到了什么吧？当时我们也曾怀疑过是中毒，因为我们这些人带兵打仗，受伤更是常事。可镇国侯当时无外伤，只吐黑血，着实让我们担心了一番。只是宫里派了太医院太医亲自过来，我们也问过，都说是内伤久治不愈，才导致吐黑血，无药可医。袁姑娘，您真的确定老侯爷是中毒？不确定，只是谁下的毒，为何要害祖父？太医们为何口径一致，说是内伤？这些都有待考量。能让所有太医都口径一致，让所有大夫都不敢乱说的，只有宫里那位。难道是侯爷他功高震主？怎么可能？君千珏都成了摄政王了，皇上不也没为难他吗？本王早就中了毒，而且是世上难解。青青，怎么了？祖父当年在军中颇有威望，后来就中了毒，不治而亡。不怪祖父当年也是赫赫有名的大将军，后来身体极差，得了心疾。舅舅也身体来弱，不能领兵。君公子手握军权，也中了难解的奇毒。如此说来，是皇上为了控制军队，才屡次出手害人。你小点声！皇上若如此害人，我们又为何要替他征战天下，为他抛头颅、洒热血？难道兄弟们的命不是命，老侯爷、姜老将军、摄政王的命不是命？同样是人，我们怎么就这么低贱，任由他拿捏生死？老许，现在这些只是我们的推断，等仔细调查过之后再做决断。徐伯父、韩伯父，如果这些都是真的呢？那老子就揭竿而起，杀到皇宫，凶个明白。若是明帝真的让人寒了心，那镇国侯之类的英灵也不能白死。此事本王会负责查清楚，两位若是不信，也可派人去查。摄政王，这些日子冒犯了。回府的路上，袁清寒又困又乏，靠着君千珏的胳膊睡觉了。君千珏俯首看着袁清寒那巴掌大的精致小脸，眼底浮上宠溺。王爷到了。君千珏没有应声，只轻轻地抱着袁清寒走了出来，把袁清寒轻轻地放下。他没有立刻走，而是不舍得坐在床边。爷，从前是属下错了。从前属下觉得您太过偏爱袁姑娘，会给计划带来不利，属下也私自以为袁姑娘只会医术，帮不上您什么忙。可今晚属下才明白，袁姑娘吸引力绝非只在医术上，她聪明机智，有勇有谋。陈峰，我对她好，可不是因为她有利用价值。王爷，属下只是想夸袁姑娘，才一时不察，说错了话，王爷恕罪。君千珏冷哼，大步往前走去。陈峰浑身冰冷的从地上站了起来，跟了上去。这次他算是明白了，袁姑娘根本就是王爷的逆鳞，谁也不能动，不能说。君公子，青青，万人面前可以叫我摄政王、君公子，这里只有我们两个，是不是该换个称呼了？那我该怎么称呼你？叫我的名字。千珏。君千珏喉结动了动，心底一片滚烫。他眼神复杂，深邃的黑瞳里藏着激动。青青，青青。他一遍遍地呼唤着他的名字，把他紧紧地拥入怀中。对了，千珏，我想让你帮忙调查一件事。你说。我觉得凤无双身边的一个丫鬟很是不同寻常。凤无双说那是她表姐，不如你帮我调查一下。好，青青，凤无双去找过你，说了什么？说是来找我打听皇室几位王爷、皇子的姓，还顺道打听了你。我7号皇帝只准凤无双嫁给皇室旨，他打听我做什么？我倒是觉得不是他要打听你，而是他那表姐要打听你。晚些时候，我让陈峰去打听打听，他究竟是什么身份。你说死去的那些人都去了哪里？会不会变成天上的星星？我娘亲曾跟我说，好人离开之后就会变成天上的星星，至于坏人只会成为人脚下烂泥。千珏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在了……不等袁清寒把话说完，君千珏就俯首用唇堵上他的口，只是简单的碰触，却持续了很久。以后不准你说这样的话。我只是说假如。没有假如，不会有那么一天。我也不知道为何会突然冒出这样的想法，可这2天我总感觉哪里很怪异。没事，我会查清楚的，你不必烦心，一切交给我就好。无论是瑞王还是侯府，或者是凤无双和他的表姐，甚至是上门巡视的柳月白，他都会一桩桩一件件全部查个清楚明白。王爷，属下们今日都在为无双公主身边的女子奔波，也问了许多无人知道她的身份。王爷，这上面记载着西号所有皇亲国戚，无双公主有17个表哥，并没有任何表姐表妹，这也是她为何会如此受宠的原因。既然如此，那女子是何等身份，怎么可能使唤得动凤无双？王爷，据属下所知，神女和9公主关系很好，2人是闺中密友，时常会有来往。你的意思是，她是
神女。王爷，排除所有可能，那女子极有可能是神女。本王知道了，多派人守着袁姑娘那边，没有本王的允许，一只苍蝇都不准飞进去。属下遵命。姑娘，摄政王来了。这么晚了，怎么突然过来了？明帝那边已经查清楚荣嫔刺杀太后之事，我来告知你一声。青青，怎么了？明帝竟信了。明帝最大的弊端就是不信别人，只信自己。只要随便用些手段，就能让他相信。我正在按照明帝的要求写下将来即将发生之事。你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？只需加上一条：2年之后，摄政王病入膏肓。2年之后，萧承瑞那边依然没有这一项，是不是太过仓促了？青青，不用管瑞王那边，你只需要这样写就可以了。袁清寒似懂非懂的点了点头。皇上，您前几日让清寒记录的事情，我都已经回忆记载下来了，请皇上过目。袁清寒，正好今日瑞王府也送来了，你确定自己写的都是真实的？皇上，清寒哪里敢胡说八道？清寒无依无靠，无人照顾，唯一的靠山就是皇上，所以知道分寸。皇上，袁姑娘说刺杀太后的事情是荣嫔所为，也记载了荣嫔的丑事，瑞王这边却只字不提，甚至把刺杀灵王的事情都略过了。他怎么会写对自己不利的事？刺杀太后之事，展峰已经查清楚了，确实是荣嫔所为。若非看在萧承瑞的面子上，他早就动手处理荣嫔母家了。如今萧承瑞避而不谈，更是让他恼怒。皇上因何生气？袁清寒心底略有不解，假意担心地问道：“是我记错了什么吗？”和你无关，你去寿康宫看望太后吧，朕想自己静一静。不，皇上，我还有一件事情要禀告皇上。他知道明帝对他写的内容十有八九是信了。什么？皇上，昨天清寒去丞相府找柳姑娘，却见瑞王也在丞相府。瑞王不是在禁闭吗？怎么去的丞相府？皇上，我也很疑惑，不过可以确定此人就是瑞王殿下。临走时他还威胁我说，如果敢把此事告诉皇上，就要了我的命。我害怕至极，思来想去又觉得这样不好，所以才决定告诉皇上。朕知道了，袁清寒，你下去吧，朕跟你保证，不会让他动你一根汗毛。多谢皇上。王爷，如今军营里对王爷和袁清寒称赞不人心臣服，此事进展比我们计划的要顺利得多。属下觉得袁姑娘功不可没。阴虎符可有消息？还在找。王爷，属下调查过，说是当年先太子去世之后，阴虎符就无迹可寻了。这些年咱们已经找遍了大江南北，属下怀疑阴虎符就藏在宫里。宫也巡过好几遍，不是没什么动静吗？王爷，有些地方我们进不去，即便有契机，也只有什么？王爷，明帝近身之策，恐怕得袁姑娘去找。不行。袁清寒一见女子，还怀着身孕，更无武功在身，如果出了什么差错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可王爷，宫里来人了，请您进宫去，说皇上有事相商。进宫搜寻的事情再想办法，不准跟他提起。不下了，不去，每次都输给你。摄政王，你是唯一一个敢迎朕的人。骑场如战场，臣如果连小小棋子都驾驭不了，怎敢替皇上领兵打仗，征战天下？你说的倒是有道理，只是在朕面前，你也该变通一些，让朕怎么了？臣知皇上不喜弄虚作假，臣也不屑于跟那些朝臣一样阿谀奉承。摄政王，这就是朕为何这么器重你，跟那些人不一样。皇上召见臣，该不会只是为了解解气吧？摄政王啊，你年岁也不小了，也该成家了。朕和皇后为你精心挑选了一个女子，是丞相府的大小姐，京城第一才女柳月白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倘若皇上执意赐婚，臣只能杀了柳月白，让她横着进摄政王府，这样既不抗命，也不违背臣的本心。明帝冷冷地瞪着君千珏，杀气沸腾。皇上，摄政王如今中毒，袁姑娘都未必可医，他也是怕耽误了柳姑娘一生，让皇上被人抱怨。摄政王，你当真是怕这个？皇上明鉴，臣心中只有皇上和天下苍生，也自知命不久矣，不愿荒废柳姑娘一生。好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那朕就不为难你了。月白这么好的姑娘，你不肯要，朕只好再为她另选佳婿。皇上英明，几位王爷之中，只有瑞王没了王妃。柳姑娘既懂事又貌美，不如赐给瑞王做王妃，也好时常提点一二。如此说来，瑞王府的事情你都知道了。满京城都在议论瑞王和林素瑶之事，可谓是天下皆知。既然如此，朕明日就下旨。如果柳月白能把瑞王带上正途，兴许瑞王还有救。看来这柳家倒是比他想的还要忠心。马车在袁清寒宅子前停下。怎么到这里来了？属下见您心神不宁，就想着让袁姑娘开导开导你。你怎么来了？刚从宫里回来，想见你。怎么了？不顺利吗？君千珏正在考虑要不要说，就听有人抢先开了口。袁姑娘，您不知道，明帝不知哪根筋打错了，非要把丞相府大小姐柳月白赐给我家王爷做王妃。君千珏冷眸扫过寒冰，眼底满是警告。闭嘴！你答应了？我怎么可能答应？他的眼里心里只有袁清寒，早已容不下任何人。那明帝会不会生气？姑娘，我家王爷说，如果明帝执意赐婚，就杀了柳
柳月白，让他横着进来。明帝当时气得脸都歪了。明帝心狠手辣，您敢多疑？如果青青，你放心，都处理好了。君千珏安抚过袁清寒，摄人心魄的眸子扫过寒冰。出去，王爷，属下可都是为了让袁姑娘知道你为她付出了多少，你怎么就不理解呢？寒冰，等等我。兰儿也识趣的跟了上去。院子里只剩下袁清寒和君千珏2人。明帝最是讨厌被人落面，会不会记恨？他如果敢动我，就不会忍下恶气，把柳月白赐给萧承瑞。明帝要把柳月白赐给萧承瑞，他为何如此担心？难道说是明日就下旨，你不开心了？袁清寒下意识的点了点头。我总觉得哪里不对。柳月白的命格不该如此。君千珏刚要开口，却见兰儿匆匆跑了进来。姑娘，灵王府来人，说是灵王妃重病不起，请您去医治。君千珏深深地看着他，把到了嘴边的话咽了回去。我陪你去。如今的灵王府跟往日可不同。灵王殿下，灵王妃病了几日，可请了大夫？昨天下午开始昏迷，请了几个大夫都没有头绪，这才去请了袁姑娘过来。灵王妃病情复杂，我也有些拿不准，我想先听听其他大夫的意见。他们说的都是些体弱气虚之类的。是吗？这些人竟然对灵王妃有孕之事丝毫没有提及。什么？她竟然有孕了？没错，灵王妃已经有孕，2月有余。之前灵王刚从南荣回来的时候，灵王妃为你受伤，我也曾给她整脉处理伤口，可那时候天数尚少，所以没有看出来。只是今日这喜脉如此明显，灵王请的几位大夫竟丝毫没提，看来是得禀告皇上，把他们从太医院除名了。灵王神色闪烁，都是从外面请过来的大夫，等会儿本王就去收拾他们。很明显，灵王在撒谎。袁清寒也看出来了。袁姑娘，淑儿虚弱至此，孩子还能保住吗？我只能说尽力一试。你需要什么药材，尽管跟本王说，无论花费多少银子，本王都会给你找来。青青，怎么了？灵王妃中毒了，很是隐秘，极难查出来。一会儿你就先走吧，我先留下来救治灵王妃。她也是个苦命人，之前也算是帮过我。君千珏眼底满是不放心。灵王进来，神情自责的道：淑儿月信一向不准，本王竟不知她有了身孕。灵王不必自责，连大夫都没看出来，更何况是你。袁姑娘，既然灵王如此伤心，你就留在这里救治灵王妃吧。至于给本王针灸的事情，暂时推后，等你治好了灵王妃，就让人去摄政王府传话，本王再来接你。多谢摄政王体谅。多谢摄政王大度。等淑儿好了，本王一定把袁姑娘安全送回去。他昨日才给君千珏针灸过，所以治病排毒之事只是借口，把他安全留在灵王府，让灵王不敢轻易动他的借口。迎春端着安神香进来了，兰儿立刻过去，直接把那安神香扑灭了。袁姑娘，这是做什么？这可是我家王妃最喜欢的安神香。姑娘，您看。迎春，这安神香里有毒，你知不知道？什么有毒？袁姑娘，奴婢不知道。迎春，你竟敢给王妃下毒！如果我把你交给灵王，你知道你是什么下场吗？袁姑娘，不是奴婢下的毒，奴婢跟王妃一起长大，王妃待奴婢极好，奴婢就是自己死也不会害王妃的。那这安神香从何而来？是谁给灵王妃下的毒？奴婢也不知道是谁下的毒，可奴婢知道王爷根本没有给王妃请大夫，王爷他根本就不想让王妃好起来。果然，袁姑娘，您医术高明，以后是我们王妃的朋友，您一定要救救她呀！灵王殿下，灵王妃还没有醒过来的迹象。无妨，袁姑娘，你出来，本王有几句话要对你说。袁姑娘，之前母后也同你谈过，本王如今形势堪忧，合理也是无奈之举，你能不能帮帮本王？灵王殿下，我已经想方设法劝过，可灵王妃跟你多年夫妻，如今又有了身孕，怎会轻易合理？袁清寒本以为灵王妃怀孕可能是这对夫妻关系转圜的契机，没想到灵王的想法竟然没有任何改变。袁姑娘，可本王真的是没办法了，得9公主者得天下，本王不愿拱手相让，和离之后本王依然会好好对她，这只是权宜之计，本王怎会舍弃自己的妻儿不顾？灵王殿下，你可爱她？自然是爱的，本王多年来只宠她一人，甚至连妾室都没娶，难道还不足以证明吗？灵王殿下，女人要的未必是这天下，可能只是夫妻和睦，长相厮守。笑话，皇家之中向来身不由己，本王不是那山野农夫，做不到。袁清寒微微颔首，不再言语。姑娘，我知道你和离之后过得很不容易，你尽可告诉舒儿，本王跟瑞王不同，不会像他对你那样对舒儿。袁清寒望着灵王离去的背影，唇角泛起冷笑。果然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这灵王说的每一个字都不能信。姑娘，我家王妃醒了。我昏迷了多久？清寒，你怎么来了？灵王妃，你都病成这样了，还要固执下去吗？我没事，只是饿了太久，昏迷了。迎春，你来说。王妃，您不是饿晕了，而是中毒才昏迷的。中毒？你们在说什么？清寒，你是不是想用这种方法逼我离开？我并无半句虚言，有人在你的安神香里下了，若非我发现的及时，3天之内你必死无疑。是谁？皇后还是王爷？现在事情还没有查清楚，我和迎春也没有告诉任何人。灵王妃，除此之外，我还有一件事情要告诉你。说吧，事到如今，我也没有什么经受不住的打击，大不了就是顺了他们的意，和离。反正他不吃不喝，只是为了威胁灵王，求取同情，并不是真的要饿死自己。灵王妃，你怀孕了。
清寒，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有孕了，已经2个多月，你自己没有察觉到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的月经从无规律，有时候半年还不来，我以为只是推迟了。我现在如此虚弱，还中了毒，会不会影响孩子？袁清寒点了点头。你可跟王爷说，知道之后是什么反应？说了。令王听完也是惊喜交加，只是什么？我知道，他依然坚持要跟我和离，对不对？王妃，咱们走吧。今天就是机缘巧合，袁姑娘心地善良，医术高明，可若是再有下次，走去哪里？灵王就是我的家呀，清寒，你一定能体会的，对不对？你也和离了，和离之后，袁侯府可还要你？如果我今日和离，该说不定跟你一样的下场。袁清寒有医术傍身，能重新赢得世人的尊重，可他又会什么？林王妃，你不能这样想，我和袁侯府之间本就没有什么情分，你娘家那边必然不会弃你于不顾，那我回去，兄嫂也会针对鄙夷，从此以后再无好日子过了。尤其是我现在有了孩子不能没有父亲。王妃，如果您还是放不下王爷，奴婢也陪您在这龙潭虎穴。昔日的家竟成了龙潭虎穴，真是荒唐可笑。清寒，你会不会对我很失望？每个人都有各自的选择，如果你依然坚持留在灵王府，那我只能尽力替你解毒。清寒，你去休息吧。迎春，去请王爷，就说我醒了。不下了，新月，你想要的画轴来了，快来看。又耍赖。刚打开看了一眼，就飞快地合上了。怎么了？要是让我看看呀。没什么好看的，不是娘亲要找的人。我累了，先回去休息了。无声，你也早点睡吧。这又是怎么了？我也不记得哪里得罪了他。画轴上所画之女，眉眼之间竟和她一模一样。果然，当年神女跟她说过，曾逃来大宁，并跟一女子结缘，成了知己好友。被神族抓回去的时候，她双目受伤，再也看不见。也幸而如此。云清月冷笑，否则若是神女看到她的脸，早就知道当年抱错了孩子。这些年，神女一直对江疏念念不忘，知道她要来大宁，甚至叮嘱她去看看江疏和袁清寒过得如何。当时初见袁清寒，她就震惊慌乱，因为袁清寒跟娘亲长得几乎一模一样，她心底生疑，每日惊恐不安，直到看到这画上的江疏，一切都水落石出。原来我才是他，既然互换了身份，那就是上天要救我。袁清寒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把这一切从我手中夺走。清寒，辛苦你了。令王妃，看着你服下解毒丹，我就要回去了。你这么快要走？令王妃，孩子一天天大了，如果你没事，我想回去多休息休息。林王妃把那颗解毒丸河水服下，这才起身看向袁清寒。我吃了解毒药了，清寒，你可以走了。却见灵王正好过来。灵王殿下，您终于来看灵王妃了。昨晚灵王妃让人去3催4请，灵王始终没来。本王过来是想告诉你们皇上下旨，把柳月白赐婚给瑞王之事。瑞王必然要高兴死了。柳月白身世不错，才学容貌都好，是他翻身的最好选择。只是可惜柳小姐那么好的才女，竟要嫁给这等人。灵王可知道丞相府那边有什么反应？丞相已经进宫去了，不过按照本王对父皇的了解，他是不会撤回成命的。如果柳月白真的嫁给了萧承瑞，那她的命运就彻彻底底的被改变了。只是为何会这样？王爷，柳姑娘来了。真是稀客，柳姑娘从没来过我灵王府。灵王殿下，灵王妃，我是来找袁清寒的。柳姑娘，你不请自来，找清寒是为了什么？灵王妃，既然来了，我也不想拐弯抹角。袁清寒，你让皇上更改我的婚事，害得我要嫁给萧承瑞，你其心可诛。柳姑娘不是得了失心疯吧？我岂能左右得了皇上的心？真是搞笑。清寒和你无冤无仇，为什么会针对你？柳姑娘，亏你还是才女呢，竟连这点事情都想不明白。皇上早已许诺让我嫁给摄政王，可自从袁清寒去了一趟皇宫，所有的事情都更改了，不是他从中作梗，还能是谁？灵王，皇上要把我许配给摄政王的事，你应该清楚吧？本王确实知道，不过柳小姐你误会了，是君谦决不愿意娶你，父皇这才好心给你另外安排了婚事。至于袁姑娘嘛，她如今虽是宫中红人，可也只是个大夫而已，父皇怎么可能因为她改变主意？清寒，即便如此，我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不放过柳姑娘，我真不知道自己哪里得罪了袁清寒，你没有得罪我，只是你一条贱命，声名狼藉，本小姐不喜欢你罢了。清寒用不到你喜欢，摄政王喜欢他就好了，而且摄政王不愿意娶你，柳月白一定是气坏了。宁王妃，你以为自己能比我好多少？有凤无双这个西号9公主在，你这个王妃之位又能做多久呢？林王
妃脸色瞬间苍白，眼神绝望痛苦地看向了灵王。灵王只是淡漠地转过头去。够了，柳姑娘，你既是来找我麻烦的，没必要嘲讽灵王妃。你我远日无仇，近日无怨，你讨厌我，只因出身。柳姑娘，我本以为你蕙质兰心，和那些俗世污浊不同，没想到你竟也如此庸俗肤浅。我庸俗肤浅？柳月白浑身一震，震惊地看向袁清寒，眼神有些木然。这句话有人也曾对我说过。看着忽然之间变得神神叨叨的柳月白，袁清寒和林王妃都有些奇怪，甚至有些害怕。此时的柳月白似乎在顷刻之间，她就从刁蛮大小姐变成了另外一个人。这柳月白莫不是真的嫁不成摄政王，受了打击，脑子生病了吧？柳姑娘，你怎么了？我，袁姑娘，救我，救我！看着这怪异的一幕，林王妃觉得头皮发麻，袁清寒也觉得很是异常。福渠，你家小姐怎么了？福渠眼底也满是害怕，看了看柳月白，欲言又止。柳月白脸色狰狞了一瞬，又在极短的时间里恢复了正常。袁清寒，听说你喜欢治病救人，喜欢假好心，我故意逗逗你的。福渠，我们走。竟是装的，这人真是莫名其妙。装的，戏弄他，真的有人能彻彻底底的假扮成另外一个人吗？灵王妃，我还有些急事，就先走了。你回来了？你等多久了？没多久，从宫里回来，去了灵王府。灵王说你回来了，就有些担心。我听说丞相进宫请皇上收回成命，皇上可答应了？明帝根本没见柳青山。明帝竟然这么狠，果然是帝王之心。青青怎么了？今天柳月白去找我，不想嫁给萧承瑞，还哭了，让我救她。我总感觉哪里不对。是柳月白不肯嫁给瑞王，还是不想她嫁给瑞王？君千珏心底醋意翻涌，袁清寒对萧承瑞似乎过多关注了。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？他别开了视线，不自然地看向别处。没有，他是男子，本就该心胸广阔，岂会吃一个小女子的醋？还说没有？你耳朵都红了。青青，我怕你对他还有感情。我恨他都不够，怎么可能对他还有感情？从我告诉你柳姑娘可能会嫁给萧承瑞之后，你就对此事很关注。我只是关注柳月白，并不是关注萧承瑞。关注柳月白？为何？你有没有发现柳月白很是奇怪，跟之前一点也不一样？我从没留意过她如何。从前柳姑娘气质高洁，还有喜欢的对象，可现在却沉迷于权势，天天都想嫁给你。所以你是因为她想嫁给本王才留意她的？算是吧。青青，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什么叫做算是吧？袁清寒脸色更红，咬唇点了点头。君千珏的心情突然舒畅了起来。你继续说，她怎么了？今天她来灵王府发脾气，可听到了一句似曾相识的话之后，就突然哭了，像是彻底换了个人。像是换了个人？你是说跟你从前一样变了性格吗？一样也不一样，她身体里面像是住着两个灵魂。青青，你在说什么？一个人的身体里怎么可能住着两个灵魂？如果这样的话，那岂不是要打起来？听起来是不是没有可能？可如果这样解释，是不是能说明柳月白前后为何不一样？为何刚刚说完恨我，就又要让我救她？根据白衣女子教她的医术，柳月白应该是精神分裂，体内有着两个人格。至于事情是否真的如此，等她问过福渠之后，也就能确定其分了。行，你既对此事有兴趣，那就查查吧，我让寒冰来帮你。不用了，有暗影和兰儿在，还有府中这么多侍卫，我很安全。等明日我就去找福渠，看看柳月白到底怎么回事。皇上，瑞王殿下来了。皇上，那清寒就先告辞了。不必，朕正好有话要问你们，让他进来吧。见过父皇，父皇千秋万代。起来吧，瑞王，你可还记得袁清寒？就算他化成灰，儿臣也认得。看来瑞王对我用情至深啊。袁清寒，你能不能要点脸？不要脸的事实，谁心中有数？够了，朕今天过来是要问你们正事。皇上尽管问，清寒必然知无不答，答无不尽。父皇请问，你们两个既然都知道未来之事，那朕问你们，柳月白最后可嫁给瑞王了？父皇，您是大宁皇帝，九五之尊，让她嫁给谁，她就得嫁给谁。袁清寒，你来说。皇上，在我看到的情景之中，柳月白没有嫁给瑞王，反而嫁给了一个书生。袁清寒，我看你是要故意破坏本王的婚事。瑞王，我说的是不是实话？你心里再清楚不过。不过，在我心里，天下任何女子都不该嫁给你。够了，为了柳月白的婚事，柳丞相已经几次求着要见朕，朕也不能一直躲着他。今早下朝之后，柳丞相特意求见朕，说柳月白不知是疯了，还是被鬼上身了，请朕取消婚事。父皇，万万不可！袁清寒，你可相信鬼上身之事？皇上，鬼神之力虽不可全信，却也不能不信。我和瑞王都见过未来之事，这足以让清寒打开眼界，信任一些从前不信的东西。那你说，朕该如何处理柳月白之事？皇上金口既开，就不能轻易收回圣旨。可丞相是朝堂之柱，皇上也不能丝毫不顾及丞相的感受。那你不是等于没说？父皇，依儿臣所见，柳家只是在为逃避婚事找借口罢了。皇上该派人仔细调查。
查，不能只听某些人为了权势所编造的话。袁清寒，你是在说本王贪恋相府权势，执意要娶柳月白？难道不是吗？袁清寒，朕命你去丞相府一趟，看看柳月白到底怎么了。回来之后一定要如实禀报，知道了吗？累了一晚，可饿了。深邃的黑瞳里满是心疼。寒冰，去把熬好的粥送来。袁清寒确实饿了，这粥可还合你口味？味道不错，有些饿。我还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药已经炼成了，你吃下去之后，噬心毒应该就能解了。君千珏接过来，毫不怀疑地吞了下去。你感觉如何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这药剧烈的很，噬心毒又在心脏附近，解毒的过程必然痛苦。青青，离我远些，我怕伤到你。不，我要在这里陪着你。他痛苦至极，紧紧地抱住袁清寒，又怕伤到孩子，只能竭力控制着力道。君千珏精疲力竭，晕了过去。有袁姑娘这么照顾着，他们也能安心。怎么了？你该不会还在不满王爷跟袁姑娘亲近吧？王爷和袁姑娘的事情，轮不到我来说三道四。你之前可不是这样说的。从前是我不懂事。寒冰这才满意的笑了。那个，你今天解毒很痛苦，我又困极了，一不小心睡过去了。忍不住低头，在他唇上落下一吻。青青，你别惹火。袁清寒脸色红红，唇角扬起甜蜜的笑。王爷，姑娘，晚饭准备好了。看见两人亲密无间，仓皇的就想往外逃。对不起，奴婢来的不是时候。兰儿，你别误会。误会什么？青青，你我之间有什么好误会的？君千珏起身，把他抱起。本王和青青就是你们看到的那样。袁清寒险些晕过去，小脸红得快要滴血，恨不得能找个地缝钻进去。兰儿不知所措的笑了笑，脚底生风的往外跑。奴婢让厨房来送饭。看着天色越来越晚，袁清寒不舍抬眸。我该回去了。青青，可不可以不回去？不回去会有很多麻烦的，到时候会有人说三道四的。青青，本王想娶你，你可愿意嫁给我？这求婚突如其来，让他措手不及，可他内心深处似乎又有甜蜜的窃喜。青青，嫁给我好不好？这样他们一家三口也算是名正言顺的团聚了。想到京中的形势，想到有多少双眼睛在盯着自己，现在不行。袁清寒艰难地说出这句话，愧疚地看了君千珏一眼，落荒而逃。京城不知多少女子排着队想要嫁给王爷，袁姑娘果然不同凡响，不愧是王爷看上的人。君千珏脸色微沉，瞪了寒冰一眼。寒冰不明所以地挠了挠头。袁清寒明明是喜欢他的，可却拒绝了他。他知道袁清寒是怕给他带来麻烦，怕皇室从此之后针对他，但是他不怕。现在军队和粮草已经筹备的差不多了，军心也大多归顺，万事俱备，只差阴虎符。袁清寒又见面了，可真是巧。袁清寒不理他，径直往丞相府里走。袁清寒，这些东西都是本王花了大价钱精心给柳姑娘挑选的，你一定很嫉妒吧？瑞王未免也太看得起自己了，您送的这些东西全部算起来，也不及摄政王送我家姑娘的一件。兰儿，你还是别吹了。如果君千珏真的对袁清寒这么好，他会连个像样的首饰都不戴吗？瑞王，我戴不戴收拾，穿什么衣裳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。还有，我们都已经和离了，你给柳姑娘买什么送什么，关我何事？你也不用什么都跟我禀报，我又不是你娘。你不信本王杀了你！我还得给皇上调理身体，皇上此时恐怕还在宫里等我回去复命。你要是敢杀了我，直接动手就是，不用特意告知。袁姑娘，你终于来了。皇上说过会让你来给月白诊断，本官昨日等了一天，还怕您不来了。前天晚上为了给太后治病，一宿没合眼，昨天就养精蓄锐了，希望丞相大人不责怪。本官哪里敢？袁姑娘，我家月白如今就在春晓院，老夫这就带你过去。丞相大人，本王也同去。瑞王殿下，小女还未出阁，不能收您的礼物，也不能见外男，您回去吧。袁清寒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萧承瑞带了这么多礼物过来买好，没想到柳家却根本看不上。丞相大人，父皇已经给本王和柳姑娘赐婚，本王怎么可能算是外人？瑞王殿下，皇上是给您和小女赐婚了，可现在的情况你也看见了，小女得了病，1年2年之内恐怕无法出嫁。1年2年？柳丞相，前次本王上门，柳姑娘还好好的，怎么可能突然得病无法嫁人？我看分明是你们看不起本王，故意找的借口。您是高高在上瑞王殿下，微臣一家怎敢看不起您？不过瑞王殿下，小女确实生病了，还请您见谅。袁清寒挑眉笑了，他跟着柳青山去了春晓院，萧承瑞竟恬不知耻地跟了过去。柳青山脸上闪过愠怒，到底没有说什么。小姐，老爷来看您了，瑞王和袁姑娘也来了。萧承瑞、袁清寒，你们来干什么？我奉命来给柳小姐治病，可不是跟瑞王一起来的。本王是来给柳小姐送礼物的，带来的都是在京城搜罗的新奇玩意儿，希望柳小姐喜欢。瑞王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我是不会嫁给你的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临死之前，他最大的愿望
望就是逃离萧承瑞，没想到变成柳月白，他竟还是要被赐婚给萧承瑞，这绝不可能。柳小姐，本王待你不错，你为何不肯嫁给本王？因为瑞王，你的心里根本没有我，娶我只是为了利益。月白，我不否认我们现在没有感情，可感情是可以培养的。只要你嫁给本王，本王以后必然会好好对你。可我觉得殿下心爱之人是袁清寒，如果殿下愿意为我杀了他，我嫁给你也未尝不可。瑞王殿下，你可别错了主意。兰儿，无妨，瑞王先杀了我，也顶多是用阴损手段，不会给人留把柄的。月白，你是不是病糊涂了？怎么能说这种话？袁姑娘，对不起，月白她自从上次投井之后就性情大变，如今这话必然不是她的本意，是要挟作祟。丞相大人，柳小姐是病得很厉害，不如你先找人把她绑起来，我好给她把脉。去按住小姐，不准她乱动。柳月白拔腿就往外跑，兰儿眼疾手快，上去按住了他。放开我！贱人！你这该死的贱人！你们主仆两人心狠手辣，坏事做尽，不得好死！你在胡说什么？月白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这一巴掌直接把柳月白打得晕头转向，神色痛苦的抬眸看向柳青山。救我！救我！柳青山心痛至极，上前要扶住他，却见柳月白陡然之间变了脸色。爹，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！你竟为了他这个外人打我！柳月白狰狞的笑着，眼神幽冷怨毒，如同地狱里爬出来的恶鬼。萧承瑞、袁清寒，有你肚子里那个野种，都不得好死，不得好死！来人，堵住小姐的嘴！不必了，柳丞相，让他再多说几句，我已经知道他是谁了。如此恨他，如此恨萧承瑞，还动不动就骂他腹中孩子是野种的，普天之下唯有一人。袁姑娘，不知自己从前斯文优雅的女儿，如何成了刁蛮泼妇。袁静涵，她不是柳月白吗？还能是谁？蠢物，你能把我怎么样呢？你之前去找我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不同。传闻中知书达理的柳姑娘，竟然主动上门滋事，似乎格外在乎我这个陌生人的看法。你事事和我作对，恨极了我和我肚子里的孩子，这也就罢，你竟还恨萧承瑞。这普天之下，只有一个人会如此。我分析的没错吧？袁若雪。所有人都愣在当场。萧承瑞如遭雷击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柳月白，只觉得浑身发冷。袁若雪，袁若雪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怎么会？袁清寒，你这个贱人！袁清寒，她怎么可能会是袁若雪？萧承瑞，你刚才不还过着赶着要求娶我，现在怎么又害怕了？萧承瑞，袁若雪是在何时死的？6月初7，她在酒瓮之中溺死了自己。丞相可还记得柳姑娘何时投的井？6月初7，当天有人上门提亲，我让人把她打了出去，并且训斥了月白。晚上的时候，她想不开投井了。这样一来，时间就对得上。这世上也有说不清之事。柳姑娘投井之后，袁若雪就趁机而入，占据她的身体，压制了她的灵魂，所以柳姑娘才会性情大变，并且时不时的出现，发出求救信号。袁姑娘说的没错，我家姑娘确实像是换了个人，您快想办法救救她吧。如果按照袁姑娘所言，那月白体内现在岂不是有2个灵魂？袁姑娘，我柳青山这辈子从未作恶，月白更是连一只蚂蚁都没有伤害过，可因为我的固执，月白却经此一劫。袁姑娘，求你救救我女儿啊！如果你能治好她，无论你提什么要求，我都答应。柳丞相，我会想办法的。袁清寒，我警告你，我和柳月白现在是一体，我生他生，我死他死。袁清寒，不过顷刻之间，他就昏昏欲睡，晕了过去。姑娘，现在怎么办？柳丞相，这样的事情我也是头一次见，你容我想想办法。袁清寒，你治病救人，兴许还有一套，可眼前这柳月白被袁若雪占据了身体，得靠法师来解，你能有什么办法？萧承瑞，都是你惹下的祸事，你还有脸说？当初他怨念太深，那日险死之后，重生看到了前世。袁若雪被最爱之人砍掉手脚，泡进酒瓮，必然也是怨念极大，才会灵魂不死，甚至还得了机缘，成了柳月白。这也不能全怪本王，怪只能怪袁若雪太坏了。早知道她死后还要作恶，本王必把她的尸体凌迟而死，请和尚道士做法749日，再把她烧成灰烬，让她坠入畜生道，永无翻身之日。还畜生？我看你现在就在畜生道。袁清寒，你竟敢骂本王！那你也不是1天2天了，怎么瑞王又要威胁我？我奉皇命来给柳小姐治病，不是来听你大放厥词。瑞王，如果不帮忙，可不可以出去？瑞王殿下，此乃我女儿闺房，你一个外男在这里不合适，您要是再不走，就别怪我让人请您出去了。袁清寒，本王今日让着，但是有你跪着求本王的时候。袁姑娘，瑞王已经被我赶走了，您现在能救月白了吗？柳丞相，您别着急，一个身体2个灵魂，谁来了都不好处理，我只能说试一试，撞着机会。前几日我让人去五台山寻了法师，不知是否能解开此症。丞相大人，不是我要打击你，可袁若雪既然在柳小姐体内，2人就是一体的了，这鬼神之术恐怕没什么用。无论成败，尝试一番总是好的。我是月白的父亲，总更不能什么都不做，眼睁睁地看着他被一个死去的人欺负。柳大人，我可以尝试把柳小姐唤醒，看看
看他是否知道袁若雪的弱点。袁姑娘，既如此，您快叫醒月白吧。柳小姐，袁若雪已经睡过去了，你在吗？如果你在的话，就出来回答我的问题。柳小姐，柳丞相也知道你被困，很担心你，还有安公子，他这些天一直在找你。袁姑娘，月白，月白，你醒了。丞相，柳小姐的身体还在沉睡，只能勉强说话。袁姑娘，袁若雪占据了我的身体，一定要救我。我和丞相都在想办法。柳小姐，你可知道怎么对付他？我不知道，只知道如果我死，他也就死了。哎呀，袁姑娘满心都是复仇，要杀了你和瑞王，你们千万要小心。袁清寒，我早就告诉你，你拿我没有什么办法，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我拿你没办法？袁若雪，柳丞相已经把你全权交给我，即便是舍了柳月白，他也不会让你得逞。你少骗我了，柳青山那个老东西才舍不得柳月白，是吗？那你就看看他会不会管你。门外，柳青山神色痛苦，紧紧地握住了拳头，眼底满是疼惜。这是他跟袁清寒商量好的计策，只有他不出现，袁清寒才能更好地收拾袁若雪。不是你在害柳小姐吗？会，月白只是一个没有脑子的蠢货而已。这摄政王和皇亲国戚不一样，竟喜欢一个穷书生，我这都是在帮他。软弱可怜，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袁清寒，你永远也救不了他。那可不一定。袁清寒，你想如何？袁若雪现在不是硬得很吗？等饿上几天，看他还会不会这么硬。等袁若雪虚弱的时候，他再进行深度催眠，尝试把袁若雪封印起来。至于彻底驱逐嘛，还需要机缘。袁清寒，放我出去！你这个心狠手辣的贱人，你不能好死！去把他的嘴堵上。袁姑娘，柳姑娘闹着要见你。不见。姑娘，柳丞相刚给咱们送了这么多银子，咱们要是不好好对柳姑娘，说不过去吧？晾着她是为了给她治病。那柳姑娘体内住着一个鬼，荷花，你可别胡乱心疼她啊！这住了个鬼！姑娘，兰儿姐姐，你们可别吓唬我，我胆子可小了。兰儿掩嘴偷笑，没事儿，姑娘会治好她的，只要不接近她就没事儿。荷花小鸡啄米般点头，惊慌地逃走了。到了第3天，袁若雪几乎要死过去，她虚弱地爬到了柴房门口，用尽全身力气叩击着房门。袁清寒觉得时机差不多了，让人把她带到了院子里。袁清寒，你怎么折磨我？你真是狠毒！袁若雪，我知道你不甘心，可你一天不离开，我就困你，就算到天荒地老，也未尝不可。袁清寒，你不得！贱人，贱人！兰儿的巴掌又不要钱似的落了下来。袁若雪，你可以试试，是你骂得快，还是我打得快？袁若雪，我答应帮你报仇，让萧承瑞不得好死。你乖乖离开柳姑娘，如何？离开？我怎么离开？袁清寒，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傻，会被人骗得团团转吗？如果离开柳月白，他这次就是真的死了。袁若雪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你发什么疯？我数到3，你就会陷入沉睡。袁若雪昏迷过后，袁清寒唤出了柳月白。柳月白豁然惊醒，眼神纯净惊慌。兰儿，给柳姑娘备水。袁姑娘，你真厉害。袁若雪现在已经沉睡了。柳姑娘，我从未处理过这种情况，不知道她多久会醒过来。不如你这几天依然在我这里住着，如果有什么情况，我们也方便知道。袁姑娘，我想见见明姐。两人相见，眼泪千行。姑娘，现在奴婢信了，柳姑娘确实很喜欢安公子。以前安公子说他和丞相府的千金小姐相爱，奴婢还以为他是吹牛呢。安公子老实诚恳，和柳姑娘是双向奔赴。姑娘，那您和摄政王呢？也是双向奔赴吧？是双向奔赴，只是什么？只是什么？袁清寒耳根微红，眼神有些慌张地看向君千珏。见过王爷。说完，他就退到了一边。兰儿，你出去吧。兰儿咬唇，恭敬地退了出去。摄政王，你是不是离得我太近了？青青，你是不是在躲我？没有，你误会了。是吗？可你现在都叫我摄政王了，我们可是亲吻过、睡过的。你对我这样客套，我的心很痛。袁清寒脸颊通红，震惊地瞪大眼睛。你在胡说什么？吻是吻过，可睡过是什么鬼？那2次两人也不过是合衣而眠，根本没有发生任何事。为何从向来正经的君千珏口中说出来，就多了几分暧昧不清的味道？我没有胡说，青青，你吻过我，我也吻过你，对吧？倘若没有睡过，你肚子里的孩子是从何而来？袁清寒瞪大眼睛，一时间又羞又惊，险些没晕过去。青青，你怎么了？那次我们是中了魅毒，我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所以不算。可事实就是如此。如果青青非要否认的话，那我只好再让你回味一下，看是否能想起来什么。你之前不是这样的。在他心里，君千珏冷酷无情，威风凛凛，或者是温柔似水，专情霸道。可现在呈现在他面前的却是口无遮拦，让他脸红心跳的君千珏。青青，别躲着我了，我是真的想娶你。孩子一天天大了，我不能让他生下来没有父亲。可跟我在一起会被厄运缠身的。青青，你错了，遇见你是我最幸运的事。千珏，答应我，再过一段时间，让我再想想。前世他并未跟君千珏在一起，君千珏成就了大业。如果他现在嫁给了君千珏，
决，那未来是否会因此而更改？我知道前路艰难，可只要是跟你一起，即便布满荆棘，即便刀山火海，我也不会觉得辛苦。我知道，可他不能太过自私。见过摄政王，袁姑娘。柳小姐，别来无恙，多谢袁姑娘，多谢摄政王。柳姑娘，你今天可有感觉有什么异样吗？药可按时吃了，按照袁姑娘的叮嘱吃了，暂时也没有发现有什么不舒服，袁若雪也没有任何动静。那就好，等过几天，要是没有什么意外的话，你就可以回去了。袁姑娘，我真的不知道该如何感激你。从前我被袁若雪关在身体里，眼睁睁的看着她以我的名义为所欲为，却什么也做不了。是您发现了异常，救了我，月白这辈子都欠您的。说着，柳月白要给袁清寒行礼，袁清寒连忙把她扶了起来。柳姑娘，你我是同龄人，可别行此大礼。你们俩人的姻缘是命定的，中间因为袁若雪出了差错，我不过是拨乱反正，让事情恢复到原状而已。姑娘，您说您见过未来之事，难道是真的？有幸在梦里见过。袁姑娘，我从前看古籍，古籍上说，只有神族才有可能有这些非同寻常的遭遇。难道您……袁清寒扑哧一声笑了。柳姑娘，我怎么可能是神族之人？不过是机缘凑巧罢了。是我糊涂了。不过袁姑娘，即便您不是，必然也是有大机缘者。兴许是当年母亲她结下的善缘吧。应该是。我听说江夫人从前曾经救过神女一命，两人关系不好，听说两人还结成了金兰姐妹呢。柳姑娘，这我都不知道，你是从哪里得来的消息我之前有段时间喜欢研究各国异志，正史野史的，研究了不少，就随口胡说八道了几句。袁姑娘，您不会觉得我卖弄吧？自然不会。柳姑娘，正好我有一件事情要问你。我昨天去找神女，想看她是否有办法把袁若雪从你体内赶出去，可她说她还没有觉醒神力。袁姑娘，我知道您竟为我的事情奔波这么多，这不是重点。我想知道的是关于神族神力之事。根据我的了解，神族据说是上古时代遗留的意志，传承到现在，所谓的神力已经寥寥无几，唯有历代神女会有神力。不过都说凤凰涅槃，至于神力是否能觉醒，也得看机缘。神族之所以被人敬畏，不单是因为神力和未卜先知以及测算的能力，更因为他们心怀天下。柳姑娘这么说，我就明白了。君千珏却看出他还有心事，便跟他一起离开了。青青，究竟发生了何事？没什么，只是对神族一事有些好奇。青青，我分明就在这里，你有什么心事却不肯跟我说？对不起，不过我真的没事，我刚才只是在胡思乱想。坏青青，这样忽视我，罚你亲我一口。踮起脚尖朝那张菲薄的唇吻了过去。先进去吧，兰姑娘刚刚小产，不能吹风。我就不进去了，你们自己注意安全。青青，你放心，我永远不会这样对你的。我知道，今日辛苦你了。今日之事很有可能是皇后的主意，你要小心她一些。我记住了。落胎药、红花、毒药，这确实是宫中常用的手段。林王妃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清寒，他之前不是还找过你麻烦，如今怎么也住在你这里？从前来找我麻烦的是袁若雪，如今这位是柳姑娘。柳月白的脸红了红，道歉之后把被袁若雪占据身体的事说了。原来人死了之后真的有灵魂，不知道我那可怜的孩子去了哪里。兰姑娘，您的孩子一定会以另外一种方式回来，再来到你的身边的。真的吗？我还从未见过他，连他是男是女都不知道。自然是真的。姑娘，还好您当时脱身的早，否则现在不知又是什么境地呢。瑞王如今境况堪忧，连他这个丞相之女都不肯放手，对九公主和神女恐怕更是垂涎三尺。如果不是上天让我看到了继续在瑞王府的结局，我的下场恐怕要比兰姑娘要惨得多。袁姑娘，有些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以后会好起来的。摄政王，如今神女和九公主都在京城，你可要协助灵王取到他们其中一个。本宫听到一些消息，说神族有意让云清月嫁给你。皇后大可放心，本王不会娶他们的。无论是云清月或是凤无双，都入不了他的眼。云清月可是未来神女，娶了她，从此以后可能就飞黄腾达，一步登天了。摄政王，你当真不动心？皇后娘娘，本王承诺过的事情就绝对不会更改。合作多年，本宫对你还是很信任的，只是不知摄政王心仪的是哪个女子，本宫可以做主让她嫁给你，也算是对你的补偿。此事就不劳皇后操心了，皇后还是想想如何平复民愤吧。什么名分？皇后还没听说吗？林王妃今日中毒小产，林王一纸休书已经把她休弃了。本宫知道了，多谢摄政王提醒。很快，那道漆黑的身影消失在御花园里。红花加催命散，竟没能要了他的命。皇后，这药方是张任判亲自给的，按理说林王妃小产之后应该会虚弱流血致死，可这……皇后，林王府传来消息，林王已经休了林王妃，只是她的命被袁清寒保住了。袁清寒，他和林王妃
妃之前是有些娇强，这傻丫头就是心底太善良，反而耽误了本宫的大事。皇后娘娘不生气，有什么好生气？一个兰叔而已，活着就活着，掀不起什么风浪。跟袁清寒的价值比起来，可忽略不计。传令下去，摄政王和袁清寒之间的所有事无巨细都要调查清楚。无数剑与杀气腾腾地朝着袁清寒刺了过来，暗影手中长剑飞快地挡去一部分剑雨，护着袁清寒往后退。刹那间，本来平静的宅子里沸腾一片，如同油锅般炸开。袁清寒紧张地查看着周围的形势，却见从黑暗之中涌出更多的黑衣人，朝着那些剑雨射来的方向飞掠过去。院子里满是打斗和惨叫的声音。暗影，怎么回事？袁姑娘，您别怕，没人伤得了你。至于究竟怎么回事，一会儿等主子给您解释吧。君千珏也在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大约一炷香的时辰过后，厮杀声音渐渐停了下来。主子，那边一共来了30个人，都已经尽数除掉了。袁清寒眉头拧起，胃里一阵翻腾，他忍不住俯身在花坛边干呕起来。一只温暖的大手轻轻抚上他的后背。青青，是不是吓到你了？我还好，不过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日阎罗殿传来了消息，说萧承瑞花重金买刺客，要在今晚刺杀你。我怕他还另外请了人，放心不下，就让人来提前守着。袁清寒和孩子是他视若生命的至宝，他自然要确保他们的安全。是他。青青还难受吗？君千珏冷声吩咐暗影等人把院子打扫干净，牵着袁清寒回了屋子里。萧承瑞想要杀我，也不是一日两日，我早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，只是我没想到他竟敢在这个节骨眼上动怒。明帝身体欠安，还盼着我能给他治心疾，如果被查出来是他下的死手，他这辈子都别想翻身。青青，你准备怎么做？自然是要进宫诉苦了。你手中还有证据？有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明日就劳烦你跟我进宫一趟了。安平，带人出去闹，动静越大越好。摄政王，这是怎么了？你可从未这么积极的来宫里过。皇上，有人要害您和臣。摄政王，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你仔细说说。皇上，昨晚有人派了刺客去行刺袁清寒，想要除掉他，让皇上和臣无人可依。此人用心歹毒，说不定是奔着皇位而来。皇上，昨晚摄政王来找我解毒，如果不是他带人保护了我，恐怕我以后再也无法为您调理身体了。皇上心急，只有我能调理，我早就怕有人对我动手，没想到还真的有这么一天。谁这么大胆？皇上，臣已经连夜让人查清楚，烧了那刺客的老巢，拿了证据证人。刺客楼的人都说是瑞王府的管家亲自前去，花了重金要买袁清寒的命。皇上，清寒贱命一条，死不足惜，可我死了，您的身体……立刻把瑞王带进宫，朕要亲自问他到底是何等居心。儿臣见过父皇，跪下。瑞王行刺袁清寒一事，可是你做的？儿臣不知父皇在说什么。瑞王殿下，欺君可是大罪。摄政王，本王比你清楚得多，只是此事既不是本王所为，本王自然不会承认。父皇，袁清寒这个毒妇早就和君千珏勾结在一起了，今日必是他们两人联手陷害我。如此说来，是袁清寒任你府上管家买通了刺客，要自己的命。他怎么会这么快就知道了？难道……带上来。韩冰立刻把两人推了进来，说：皇上，摄政王是王爷让我去买刺客杀袁姑娘的。皇上，我是刺客楼的人，甘愿认罪，确实是瑞王下的命令。对他而言，刺客楼就是他的家，如今这个家却因为萧承瑞的缘故被毁了，只因萧承瑞动了不该动的人。瑞王，你可知错？你明知道袁清寒是唯一能治好朕和摄政王身体的人，还要杀他，到底是何居心？父皇误会了，儿臣并没有要害您的居心，儿臣只是想要杀了这个毒妇。朕看你不是心毒就是愚蠢。来人，废除瑞王王位，囚禁在府中，没有朕的命令不准出府。父皇，儿臣知道错了，真的知道错了。儿臣是您的亲生儿子，您可以打骂儿臣，可不能废了儿臣啊！父皇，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朕心意已决，老三，这都是你自找的。三皇子，奴才送您回府思过。萧承瑞从地上爬起来，摇摇晃晃地出去了，如同一具行尸走肉。你要去哪里？我真的能嫁给他吗？青青，青青，这是怎么了？做了个很奇怪的梦，怎么会突然梦到了那白衣女子？之前他曾说他要走，可现在又说要在他成婚的那日回来。他似乎已经知道将来会发生什么，可袁清寒却敏感地觉得哪里有些不对。好些了吗？只是一个梦而已，没什么可怕的。你们先出去吧，本王有几句话要跟你们家姑娘说。怎么还不好意思了？你我之间的关系早晚都要被人知道的。现在并不是最好的时机，我如今身份特殊，明帝不会让我跟你在一起的。青青，你不必担心，我会让明帝亲自赐婚。可这怎么可能？你就等着瞧好吧，到时候我们就能
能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。他选择相信君千决了，因为他总是能给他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兰儿姐姐，姑娘跟摄政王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你看到的那样。那摄政王喜欢咱家姑娘，哎呦，我就说呢，他怎么有事没事就过来？不过如今姑娘身份特殊，王爷和姑娘没有决定往外说之前，咱们不可往外透露一个字。兰儿姐姐，你放心吧，我嘴严得很，不会跟任何人说的。月神女，朕多年来都想见一见神族之人，今日总算是如愿以偿了。明帝，清月有一事不明。清月神女，有话只管说。明帝，我听说袁清寒恶名昭昭，坏事做尽，早已经被瑞王休弃，踢出皇族，他为何还能坐在这里？凤无双和凤无邪脸色微变，兄妹两人欲言又止。我用饭的时候不喜欢那些低劣的人在场，因为那样只会影响我的心情。月儿，袁姑娘的事情，我不是跟你解释过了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云清月冷冷扫他一眼，眼带寒光。凤无双顿时不敢说话了，凤无邪却脸沉沉。神女既然不喜欢我，那我下去就是。神女，朕把袁清寒安排在这里，是因为他医术高明，才让他来照顾皇后和太后。不过既然你不喜欢他，朕让他下去便是。云清月面纱下的唇角扬起得意的笑。皇上，臣身体不适，既然袁姑娘不在场，那臣唯恐突发，就先告辞了。摄政王，你这是在给袁清寒鸣不平吗？你觉得我苛刻了他？他之所以来大宁，就是为了这位异姓摄政王。母亲动用天算，说君千决乃是他命定之人。现在看来，君千决果然是袁清寒的命定之人。只是可惜啊，他既然来了，就绝对不会让袁清寒如愿。他做了多年的小神女，这个位置本就该是属于他的。怎么，神女觉得自己苛待了袁姑娘？说实话，袁姑娘什么也没做错，神女是有些针对了。九公主倒是天真纯善，方才还阻止了她。这清月神女名字里也有个清字，听说还跟袁清寒有些渊源，怎么会这么讨厌袁清寒呢？摄政王果然威武，神女再好，袁清寒才是我们自己人。我知道袁清寒的所作所为，只是看不惯，不屑与他同席而已，谈何苛刻？神女高高在上惯，自然不觉得自己苛待，可本王不这么觉得。至于何时离场，更是本王的自由。袁姑娘，我们走。明帝陛下，无双忽然头疼，想先临时休息了。明帝，九妹自小体弱，您多见谅。袁清寒，好好一场宴会被你搞成这样，你先给清月神女道歉。早就听闻大宁皇后凤仪无二，母仪天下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如此。皇后娘娘，我明明什么都没有做，怎么就是我扰乱了宴会？皇后娘娘，我不觉得袁姑娘做错了什么。是啊，皇后，袁清寒入席是为了照顾您和腹中孩子，是皇上安排的。即便神女看不惯他，要赶他走，他也没有任何意见，甚至没说一句话。您把什么罪过都推给他，未免太过分了吧？袁姑娘，这不是你的错，是清月太执拗了。多谢两位仗义直言。如果不是因为他，神女又怎么会动怒？宁贵妃，本宫是在处理事情，你却插嘴，真是越来越没有规矩了。母后以和为贵，切莫因此等小事影响了神女心情。规矩就是规矩，此事因袁清寒而起，他必须要道歉。袁清寒，此事都是因你而起，你还要闹多久？他没有错，倘若非要道歉，本王倒是可以给神女赔个不是。罢了，既然摄政王为他求情，那就饶了他这一。没想到事到如今，他还是需要君千决的保护，他得想办法让自己更加强大，强大到足以和明帝、皇后抗衡，足以和云清月抗衡，甚至足以和天下抗衡。清寒，神女大度，都原谅你了，你还不快走？君千决看了灵王一眼，灵王抬起头和君千决抗衡，只要有了神族支持，他根本就不再需要君千决，甚至可以用功高震主的由头除掉他。二弟这么迫不及待的赶走袁清寒，是怕自己所做的丑事暴露吗？什么丑事？大哥莫不是喝醉了酒在说胡话？萧成灵，你和皇后做了什么好事？你们心中有数。蓝姑娘，你来做什么？现在走还来得及。袁姑娘，对不起，我的孩子被活活害死，如果我不出这口气，我心头难安。一道阴沉得意的视线看了过来，他顺着目光看去，竟是没怎么说过话的肃王。袁清寒心底顿时明白了，萧成瑞被废了之后，肃王和灵王就成了太子之位的最大竞争者。肃王想要借着兰叔之事对付灵王，可这也未免太过狠毒。这不是前灵王妃吗？是啊，她怎么进宫来了？我听说她在做小月子呢。哎，这等臭不要脸的女人，背着灵王跟人私通，还敢跑到宫里来，真是不知死活。你来做什么？自然是要当众揭发你的罪行。来人，此人不在宴会邀请之列，把他给本宫赶出去。皇后娘娘，灵王妃似乎有话要说，不如让她说完再走。皇后娘娘，蓝姑娘都找到大殿上来了，应该是有冤情。如果强行把人赶走的话，恐怕要被天下人耻笑。既然皇后娘娘和二弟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不如就让她死心，也给天下人一个交代，如何？肃王说的对，前灵王妃，不如你就说说有什么冤屈吧。安叔，说吧，你今日过来究竟是何意？皇上，灵王贪恋权势，为了娶到神女和西号九公主，不惜下毒害自己王妃和孩子。
若非我命大，恐怕也跟着腹中孩子下了九泉。不是说前灵王妃跟人私通吗？怎么变成了灵王贪恋权势，主动杀妻灭子啊？嗨，从前只听说蓝姑娘跟灵王情投意合，感情甚笃，我当时还想着她怎么会突然背叛灵王，原来是另有隐情啊！蓝姑娘所说之事虽离奇，可仔细想来也不是全无可能，毕竟三皇子更离谱呢。都闭嘴！你们身为朝廷大臣，怎可被人三言两语就扰了心智？微臣之错。兰叔，本王看在夫妻多年的份上，已经饶你不死，你还敢血口喷人，侮辱本王名誉，真是岂有此理！灵王，你说我私通外人，请问我私通的是谁？姓甚名谁？家住何方？相貌如何？我又为何放着灵王妃不做，要跟他私通？我和那人又是何时相好？因何事生情？兰叔，你做错事情还不知悔改，恬不知耻的闹到神女和西号使团面前，你是要逼死灵王吗？皇后娘娘，如果放在从前，我必然会为了皇后和灵王考虑众多，不会把事情闹得这么大。可现在你们毁了我的名声，亲手毒杀了我腹中孩子，还妄想指责我、诬陷我，就是死也不会让你们如愿。神女，此女是被错乱了心智，才会胡言乱语，真相不是这样的。我听说子女现在跟袁清寒住在一起，都说近墨者黑，这兰叔说的话呀，我一个字也不信。都说神女超越凡人，聪慧睿智，今日一看，也不过是愚昧之人罢了。袁清寒这莫不是疯了？竟敢这样说神女？该避让的时候避让就是了。哎，这神女虽过分，可必然有她的道理。有好戏看了。袁清寒，在我眼中，你不过是个低贱的蝼蚁而已。看在摄政王的份上，我不跟你计。如此说来，神女还挺大的，只是大家都有目共睹。从你进宫那一刻，就一直在针对我、嘲讽我，这是不计较吗？是对蝼蚁的态度吗？袁清寒，你想说什么？我不记得我哪里得罪过你，可如果没有得罪，却让你如此记恨我，必然是哪里让你感到了威胁。我说的没错吧？清月神女，你威胁我，也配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不是什么东西，而是活生生的人。兴许没有你出身高贵，可我真情实意，有血有肉，比你这个不讲道理的蛮横神女强多了。君千珏欣慰地看着他，眼神宠溺。袁清寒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这样跟神女说话！皇上，袁清寒如此过分，都是平日里太过宽纵，如果不给他一点教训，恐怕难消神女之气呀。袁清寒，你可知错？事情经过，皇上都看在眼里，我没有错。放肆！皇上息怒。如果不是他听了别人的话，贸然闯进来闹事，兴许袁清寒就出去了，自然也就没有现在的劫难。袁清寒，皇后说的没错，是朕平日里太过放纵你，才让你不知进退。你立刻跪下，给神女磕头道歉，直到她消气为止。皇上，我没有错，自然也不会。皇上，今日之事大家都有目共睹，您如果为了一个外人惩罚袁清寒，恐令人心臣服。摄政王，你这是在威胁朕？臣不敢，臣只是说了实话。袁清寒救过太后，救过皇后、皇子，甚至救过皇上的命。皇上三思。父皇，今日之事说到底还是灵王和前灵王妃之事，至于神女和袁清寒之间，不过拌嘴而已，以后不见面就是了。本神女宽宏大度，可以不计较她的罪过，可从此以后，她也不准再出现在我面前。神女果然宽容大度，心怀天下。你放心，此事本宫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皇后这是什么意思？袁清寒是受害者，她做错了什么？您为了巴结神女，未免也太侮辱人了。都闭嘴！既然神女说不计较，那朕这次就宽恕你，不准再有下次，否则朕直接砍了你的头。君千珏唇角泛起冰冷的笑，眼神掠过云清月，周身寒意凛冽。父皇，二弟之事，您准备如何处理？灵王是朕看着长大的，朕知道他的为人。至于兰叔不知廉耻，胡作非为，立刻拖出去砍了。大殿上的众人都是一惊，唯有皇后和灵王松了口气。袁清寒心底冰凉，萧承瑞已经废了，明帝显然不愿意灵王也染上污点，他只能杀了兰叔，封住天下悠悠之口，来保全灵王。他心疼地看向绝望的兰叔，只见他脸色雪白，如坠冰窟。肃王脸色青黑，看向兰叔和袁清寒，眼神里满是歉疚。袁清寒狠狠瞪了他一眼，既然没了讨厌的人，那继续宴会吧。袁姑娘，等等我。别担心，看君千珏的反应，应该有办法救他。袁姑娘，对不起啊，在大殿上的时候让你为难了。又不是无双公主为难我，你也不需要道歉。之前清月不是这样的，可自从来了西号之后，就像是变了一个人。我也不知道她为何这样不喜欢你。九公主，你可知道云清月为何要来西号？据我所知，是神女殿下为她选了夫婿，她这次过来是要相看的。神女殿下提起摄政王，说是清月的命定之人。据我所知，神女应该没有
有见过摄政王吧？为何知道他是云清月命定之人？神族神秘的很，我也不太清楚为何会这样。本王的婚事谁也做不了主。九公主，难道云清月是觉得我跟摄政王走得近，才针对我？袁姑娘，我不觉得是这个原因。清月第一次见你，回去之后就发了火，砸了好些东西，我感觉他是发自内心的不喜欢你。临走前，他还说神女叮嘱过，要让他好好对你的。来到大宁之后就忽然变了，我觉得清月估计是觉得你太漂亮了。他不觉得这是云清月讨厌他的原因，其中必然有别的原因。今晚我会让人送来书出京，你可想去看看？他还好吗？他没有受伤，我让人找了个死囚替换，如今只能远远的送出京去。晚上我去送送他。想到自己昨日调查的身世之事，千珏，其实我……青青，怎么了？今日我发现我并不是袁家人。你就想说这个？无论你是不是袁家人，只要是你，我都喜欢。我知道，可我要表达的不是这个。那我的青青想要说什么？我问了袁鹤爷和翠兰姑姑，他们说当年娘亲在寺庙拜佛的时候，和神女住过一段时间，两人又同时生产。你是想知道当年是不是抱错了孩子？我也是今日才想到的。颜清月那双眼睛和袁鹤爷、袁若许都很相似，可他没有见过神女，对自己的身份就一无所知了。兴许他是那个被江叔抱错了的孩子，也可能他只是人家随意塞进来，用来替换真正袁家大小姐的。此事我会让人查清楚。不过云清月现在对你敌意很大，最重要的是保全自己，好好照顾她，不准出现任何差错。王爷，您放心吧，属下必然寸步不离。韩冰，让人去一趟神族，无论如何都要拿到神女画像。韩冰知道事关重大，恭敬地应了下来。王爷，如果袁姑娘真的是被抱错了的神女，那咱们就捡到宝了。本王调查此事不是为了神女，而是为了她。王爷，属下知道错了。去把凤舞姐请来，本王有事要和她商谈。清寒，对不起。没事没事，你还活着就好。我本是不甘心，可没想到皇室中人是如此狠毒，把所有的罪责都推给了我。清寒，对不起，给你惹麻烦了不说，还让你和摄政王冒险救我。你长了记性就好，等你回家之后，一定要做到销声匿迹，既不可再露面，否则对谁都是麻烦。姑娘，兰家二哥来了。二哥，三妹的事情，兰婿都听说了，多谢袁姑娘出手相救。兰二公子，你快起来。兰姑娘是率真赤诚之人，她受了天大的委屈，只是如今形势不好。二公子回去之后，一定要更加盯紧她些，别再出了差错。袁姑娘放心，回去之后一定让人严加看管，不让她再惹是生非。二哥，我知道错了，爹娘没生我的气吧？没有，爹娘知道你的为人，知道你受了委屈，很是心疼你。袁姑娘，您回去之后，请转告摄政王，三妹是我兰家的心头肉，您二位的恩情，我们永世不忘。将来摄政王和袁姑娘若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地方，我们兰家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二公子客气了。看着这些重情重义的兰家人，袁清寒心底感动又羡慕。皇上，今日召见清寒，可是身体不适，要不我给您把脉？不用了，本王服用了神女给的丹药，如今身体好得很。朕今天叫你过来，是有话要问你。皇上尽管问，清寒必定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朕问你，今晚君千珏和云清月是不是要去华灯节？有听说过。皇上，怎么了？袁清寒，你是真不明白还是假不明白？我自然知道皇上在担心什么，不过千月神女来大宁就是为了寻找那命定之人，这么多天都没见她跟哪位王爷皇子有密切交往，如今却答应摄政王的邀约，就怕君千珏绝对不可能是云清月的命定之人，即便是他也不会让这两个人在一起。皇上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啊！袁清寒，朕问你，在你看到的未来里，君千珏跟云清月在一起了吗？皇上，梦里我死得很早，只知道凤无声似乎嫁给了莫王。至于云清月，我并没有听说她来了大宁。那就是没有，也就是说，将来是可以改变的。袁清寒，你确定君千珏会死？确定。谁不会死啊？不死那不是成了老妖怪了？你可喜欢君千珏？皇上，摄政王很护着我，我对他也不无动心。不过我很清楚，我的命是皇上给的，也牢牢地掌握在皇上手中。君千珏之所以对我好，不过是因为我能救命罢了。如果我救不了他的命，他是高高在上的摄政王，岂会对我一个大夫照顾有加？袁清寒，你很诚实，也很清醒。既然你想得明白，那朕有一件事情要托付给你。皇上请吩咐。朕要你嫁给君千珏，做他的王妃，你觉得如何？皇上，你是想让我潜伏在他身边？没错，朕要知道他的一举一动，朕也绝对不会允许云清月跟他有任何亲密的关系，你懂了吗？皇上，我曾是瑞王妃，又大着肚子，摄政王怎么可能娶我做王妃？到时候他颜面尽失，岂不是要天下人笑掉大牙？那又如何？朕会让他心甘情愿的娶你的，你放心便是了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朕也给你准备了些东西。皇上，这是什么？只是用来控制你的东西，以免你不听话。朕已经问过高人了，此物对你腹中孩子无害。袁清寒，这可是你表明忠心的好机会。袁姑娘，您对皇上的忠心可不能只在嘴皮子上说说。
说，您得行动起来。不过您放心，皇上是天下之主，不会亏待你的。袁清寒眼神复杂的看了明帝一眼，拿起那颗药丸吞了下去。皇上现在可以放心了吗？朕会把你当做公主嫁出去，你的嫁妆不会比朝中公主少。多谢皇上。明帝要按照嫁公主的规格把她嫁出去，那可是要赔下不少金银财宝。她和君千珏甚至还能风光大婚，这笔生意真是稳赚不赔。好了，你退下休息吧。朕交代你的事情，不许跟任何人提。见过皇上。本以为肃王是今天的重头戏，没想到明帝才是。云千珏，这么好的花灯节，不请朕来，你想一人霸占清月不成？朕日理万机，臣怕皇上没功夫，就没有邀请皇上。你错了，朕有的是功夫，只要是陪清月神女，朕就是挤也得挤出时间来。清月，你说是吧？明帝陛下每天都拘束在宫里，繁忙不已，也该找个机会出来走走。百姓们安居乐业，才能这样出来放肆游玩，朕很是欣慰。皇上说的极是，尤其是灾病过后，整个京城都像是笼罩了一层黑云般。如今这万盏花灯长明，也算是冲冲煞气。对面那游船上不是西号七皇子和九公主吗？还有袁清寒，原来他也来了。想到自己今天跟袁清寒商议好的计划，明帝唇角勾起意味深长的笑。他来做什么？穿着扫兴。清月，花灯节嘛，半个京城的人恐怕都在这里。袁清寒出来散散心也无妨。你若是不喜欢他，咱们远离他们就是了。明帝陛下当然真是仁慈。看了一会儿景致，明帝就回了船舱里，让乐师奏乐。摄政王，我知道这本该是你我之间的夜晚，可明帝今天召唤我进宫下棋，听说我要来游玩，就非要同来，我怎么阻拦也阻拦不住。等再过几天，我回请摄政王，我们再单独见一次，好不好？君千珏的寒眸里掠过厌恶，面上却不动声色。好，听说九公主是神女的好朋友，不如本王让人把她接过来，陪你说说